没想到这段时间发生了这么多事。不过如今我们师兄弟重逢，根本不惧什么三教了。我们两大陟孤境联手，再加上天仙子和你的手下们，足以凌驾三教之上。正是如此。哎，师弟，那你可曾想过开宗立派？师兄的意思是，以龙宫为大本营，成立一股新势力。不错，龙宫9大传承为主，诸多其余传承为辅。足以吸引并培养大批优秀弟子。如今我成立的星盟拥有大半桃花榜的成员，可以直接进行筛选和整合。龙宫内的武者来自多个不同势力，龙蛇混杂，此事还需从长计议。就让我们师兄弟联手，一统龙宫吧。好，而且不久之后，龙宫之名还将响彻整个武者界。楚王，罗峰的小跟班要见他。罗大哥，魏灵，怎么了？我刚刚习得了驼头电传承，然后身体突然变异了。变异？什么变异？这位楚王是我的师兄，都是自己人，你有话可以直接说。你们看，这是阴阳两极。罗大哥、楚大哥，你们知道我的身体这是出了什么问题吗？问题？不，这是好事。你觉醒了上古10大圣体中排名第10的阴阳两极圣体，是天生的练武奇才，难怪他修炼速度如此之快。真的，原来是这样。真是奇缘啊！这小子日后将会成为你手下一员大将。魏灵，你的前途无量，我一定会尽全力培养你的。罗大哥，我会一直追随你的。第8门传承，五行大遁道手，这门移形换影的身法传承，日后定能派上大用场。接下来就剩下最后一名了。传承石碑呢？怎么没看见？居然在龙卷风里！这里灵殿的考验是至今为止最难的，他的传承肯定将是最强的。五行大遁，这暴风雨太猛烈了，根本无法靠近龙卷风中心。翻江倒海，必须冲破这风逼和暴雨。再生神术，3头6臂，降龙伏虎。五行大遁，还差一点。3头6臂，五雷轰顶，火眼金睛。眼石成精，给我！终于突破了。呼风唤雨，这就是最后的传承。不错，这么快就突破到了桎梏境。瞒天教，你等着，我很快便会去为峰哥报仇。九鼎初期的兵勇群，上古遗迹内果然危险重重啊！只可惜，至今为止我尚未得到传承。不过，这群小崽子的运气却一个比一个逆天。兄弟们，速战速决！无字天书还一举突破到了桎梏境。看我的！区区兵勇，岂能拦住你们？铁面得到逐日掌，血魔得到拥有御剑术传承的古剑，暴影则习得堪比天阶剑法的古剑术，真是让人羡慕嫉妒啊！兰兰，我的背后就交给你了。好，我们一起冲出去。上古祝由术与修罗神术，没想到这2位女子也能拥有如此天赐机缘。瞒天教的手下正四处寻找我们的下落，我们务必赶紧离开。在离开前，我们得先通知千依兰和宋九云。对，他们皆是武者，很可能会被瞒天教盯上。什么？罗峰他不可能！别伤心，我相信他一定会回来的。他可是阎罗王。但愿如此吧。如今瞒天教有可能会对罗峰周围的人下手，
你们还是尽快离开这行吧。该死的瞒天教，我定跟他们不死不休！此次西北地区传闻有一座上古遗迹现世，我要带他们4个去闯一番，兴许能有所收获。上古遗迹？上古遗迹，武者界传说中遗落着诸多上古武技传承的位面空间。是的，我也要去。什么？日后杀上瞒天教的时候，我可不希望我只是个看客。等罗峰回来，我也要助他一臂之力。打完收工。上古遗迹之旅即将结束，是时候回去清算了。瞒天教，你们就等着吧。成功了！这门呼风唤雨，当真是龙宫的核心传承。这么多年了，总算有人继承了全部9大传承。你是？怎么回事9座传承宫殿怎么了？他说是罗峰，他身后的虚羽是？我乃创建龙宫之人，翟星辰。什么？我的残魂在此多年，终于等来了天选之人。罗峰已得到全部9大传承，从今往后，他就是龙宫的继承者，新任龙主。罗峰，愿你能铸就龙宫新时代的辉煌，一切就托付给你了。是，翟星辰前辈，我一定不辱使命。我信你，天选之人。天哪，龙宫的新主人！太不可思议了！果然，他成功了。各位，龙宫已是有主之地，而我将成立龙宫一派，顺我者加入龙宫，逆我者即日起离开此地。他竟然要自立一派！龙宫得拥有如此多的宝物和传承，绝对能成为超强的宗门。但坐拥如此多的宝物，若是传出去，也必会四处树敌的。我加入，我们也是。楚王和天仙子2大至古境都加入了。交手罗峰一共3名至古境，这实力已经可与3教抗衡了。抗衡？不，要不了多久，龙宫就将凌驾于3教之上，成为武者界的巅峰。哇！根据翟星辰前辈留下的传承记忆，龙宫中除了9大传承大殿外，其他小的传承之地、3处绝地以及药谷等地，都是由阵法构建的折叠空间。原来如此，看来如今龙宫的一切已都在你的掌控之中了。那我们可以离开这里了。当然，不只是我们，我还要启动特殊阵法，让整座龙宫大殿浮上水面，重现人间。真的可以吗？太神奇了！这简直是一座移动堡垒。罗大哥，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做？先将不肯归顺的人送出龙宫，之后整顿战力和资源，9大宫殿也交给你们掌管。好。可不愿加入的大多是3教之人，若放他们出去，恐怕会打草惊蛇。翟星辰前辈早已布置好了，大殿四周布有一门5阶大阵，若是开启，无人能靠近龙宫；而若是里面的人出去，将会被抹掉一切在龙宫内的记忆，包括接受的传承。什么？抹除记忆，剥夺传承。原来龙宫创造者早已为继任者铺好了路。那便再无后顾之忧，龙宫已是真正属于你的了。那么各位，让我们一起全力备战，龙宫的首战就拿瞒天教开刀。是，盟主。拜见教主。听说派去水宫的人都回来了，可有什么收获？启禀教主，回来的人全都诡异的忘记了水宫内发生的一切，而且连水宫入口也随着消失了。什么？一定是出了什么事？难道罗峰还活着？传令下去，所有瞒天教弟子严守在水宫附近，务必查出神秘水宫消失的原因。是。光凭罗峰一人也掀不起什么浪，眼下还有更重要的事。圣王即将重写，天域境地各方使者很快便会降临。这一次，瞒天教一定要抓住机遇。什么？
桎梏丹，没想到师弟不但会炼丹，还拥有这些传说中的丹方。啊，它能帮助度过突破后的虚弱期，这对桎梏境强者而言将是关键的保命符。南宫无敌，你先去打探瞒天教总部的情报，随时保持联系。是，楚王。师弟，我们还需多久动身？3天之内吧。这次我们定要踏平瞒天教的老巢。三教的防守果然严密，总算找到了他们总部的位置，必须立刻通知楚王。必须立刻通知楚王。原来110嗅到的气味是你，你是瞒天教的人？不是，你是瞒天教的人。这么年轻的小子，居然是桎梏境。哼，咋可能？我是来灭瞒天教的。既然你不是，那我就继续赶路了。他真的与我们目的相同，他究竟是什么人？饶命啊！若这些瞒天教弟子所说属实，瞒天教总部就在这山巅之上。哼，总算找到了，欧阳老贼肯定就藏在这里。听说神秘水宫消失了，不知道老大究竟如何了。老大那么强，一定会平安无事的。我们先宰了欧阳老贼，端了瞒天教的老窝，带老大回来做回葬礼。等收拾了欧阳无极，我们赶紧回这行找水宫的线索。我定要杀了欧阳无极！什么？墨元雾的弟子闯了进来？参谋组织派了多少人来？回教主，只有一人一虎，但他太过强大，弟子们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还有叶归来和几名罗峰的同伴，也从山脚下朝着这里来了。这是九鼎之上的强者。哼，为了给罗峰报仇，居然全都主动前来送死，也省得我派人去斩草除根了。瞒天教弟子听令，全员戒备，鸣鼓一战。这一战定要让世人永远记住，天下武者以三教为尊。教主，道天教与灵天教使者到了，还有一名贵客与他们同行。哦，来得正好，快快有请。终于成了桎梏丹。这么短的时间内能炼成9颗，真是出乎意料。师弟，南宫找到了瞒天教总部的位置了。哦，太好了。另外他说还有2股神秘势力也要找瞒天教麻烦，因此瞒天教正陷入混乱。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那我们正好可以趁乱打瞒天教一个措手不及，召集其他人，现在马上出发。好。瞒天教的废物们，让你们的教主滚出来！大言不惭！你也敢在此叫嚣？让我来收拾你！就是你！实力不怎么样，名气倒还不错，那我就收下了。天哪，长老被一掌秒杀了，他可是9鼎强者，太可怕了！完了，这人居然是桎梏境！等我把你们这些走狗全部清除，看欧阳无极还当不当缩头乌龟！都闪开！我们的目标只有欧阳无极，否则挡路者死。大殿就在山巅，我们走。好可怕的实力！这2拨人究竟是什么身份？你是什么人？躲在此处鬼鬼祟祟的，想干什么？欧阳无极，你终于现身了！原来瞒天教有2名桎梏境。就算有2名桎梏境，又算得了什么？什么？区关内境巅峰，也敢在此叫嚣？哼，看你的气息，你不过是刚刚突破至桎梏境而已，也未必能是3大上古武技的对手。小龙虎虎，先听军报，得往那2拨人那边靠近才行。上古武技，少装神弄鬼！我先杀了你，再去对付大魔头的弟子。放马过来！踏平瞒天教之战，就由我来打头阵。
那是五行大盾。什么？究竟是什么人？此人的招数太过诡异，简直闻所未闻。听好了，瞒天教，我乃龙宫鹿角殿殿主，奉龙主之命前来讨伐你们瞒天教。龙宫从未听过的杂鱼势力，也胆敢挑衅瞒天教？欧阳无极，你们的好日子到头了，龙主很快便会来和你算账。什么龙主？就算他敢来，也只有为你收尸的份。欧阳老乌龟，终于出来了！害我峰哥生死不明，绝不会放过你！大魔头的弟子，本教主今日就先除了你这邪派中人，再生树！哟！受死吧！受死的是你，欧阳老贼！我们来替老大报仇了。是你们！铁面，判官！你们这一群邪魔外道，扰乱武者界秩序，简直该死！今日瞒天教遍体天下苍生，降妖伏魔。什么人？笑话！明明你们瞒天教和欧阳家才是肆意妄为的恶徒。大家一起上，干掉他！全到齐了，那我也得动真格的了。诸神见战！这么短的时间内，这些人的实力居然提升至此，这次必须斩草除根才行。欧阳老贼，今日就是你们瞒天教的末日！哦，你们当真以为你们的对手只有瞒天教吗？什么？瞒天教真是招惹了不得了的敌人啊！这明智古计啊，难怪需要我们出手。三教的另外两教教主怎会来此？5名之故计，再加上多名九鼎巅峰，这下麻烦大了。和他们拼了！无论如何要弄死欧阳老贼！你们都得死在这里，为了一个罗峰，值得吗？罗峰？你们口中的老大和峰哥是罗峰，坠入水宫的罗峰。你认识峰哥？你是什么人？你知道老大的事？原来如此，你们要找的人也来了。嗨！这怎么可能？哦，没想到大家都在这里啊！罗峰，老大，原来找瞒天教麻烦的是你们呀！各位，我回来了。老大，峰哥，你果然还活着！罗峰，你果然还活着！你怎么才回来？你知道我有多担心吗？天同学，抱歉。奇怪，他身上怎么有些诡异的杀气？罗峰，欢迎回来！太好了！哈哈哈！老大，你担心死我们了！罗峰，你居然还活着，擅闯此地，当真不把瞒天教放在眼里？休想伤害龙主！什么？这些古怪的招式是什么？好厉害啊，峰哥！他们是新伙伴，我所创立的龙宫一派中的5大将。简单介绍一下吧。鹰爪殿殿主楚流星，离灵殿殿主萧仙子，牛耳殿殿主花间笑，虎掌殿殿主魏林，鹿角殿殿主南宫无敌，恭迎龙主。峰哥，你这好霸气的样子啊！龙宫难不成是水宫？此事说来话长，等解决了瞒天教，我们回去慢慢说。三教又如何？谁人敢拦我？欧阳无极敢与我一战吗？不过是刚刚踏入了桎梏境而已，就妄图挑战本教主，你要再死一次，那就成全你！不好，是再生树！峰哥，当心啊！残缺绝学而已，不过如此。移山填海，降龙族谱。什么？
行大盾！欧阳无极，死期到了！这是什么速度？脑海！快来救我呀！不好，罗峰是个巨大变数，必须立刻联手拿下他。好，站住！别碍事，你们的对手是我们。可恶，居然这么强！三教，你们的半音只有一个，那便是招惹我们峰哥。滚开！三教为尊，真是笑话！可恶，这丫头真是棘手。从今往后，我这界便是龙宫的天下。欧阳无极，受死吧！师兄，走。年轻人，胜负可尚未成定论，不要太过嚣张。这是上古如意巨灵圣体，而且这老道是鹧鸪境二重。我去，那老道才是最牛的那个！糟了，道天教教主居然突破了！哼，你们无人是教主的对手。师兄，你先退后，看好欧阳无极。师弟，你要和那老道打，不要逞强啊！鹧鸪境二重又如何？胜负尚未分晓，未必不可与之一战。年轻人，盲目的自信可不好。看招！老道，欧阳无极今日必死无疑，你休想救他走。师兄，了结他！好，雷轰眼！哇！什么？尔等竟敢挑战三教，真是不知死活！细说，就是一个鹧鸪境二重，他应该是三教最后的底牌了。年轻人，跟我战斗还敢分心？道天教教主，助我一臂之力，我们先杀了这个小子。是，墨神石。墨神石，他也是天域境地的人。降龙伏虎，打不过就叫人，臭不要脸！峰哥，我来帮你。师弟，我们拖住那个灰袍男子，专心迎战道天教教主。好，你们千万当心。上古洪荒蛮王圣体，你便是大魔头的弟子吧？那我便一并除了你这邪教祸患。怕你不成？今日我才是要为残墨证明，三教为所欲为的日子到头了。移山填海，火眼金睛，又是诡异的功法。翻江倒海，看来要解决你，必须要动用点底牌了。这小子的诡异功法应该都是水攻传承，若能夺得，那我们三教的地位将再无人能够撼动。受死吧，罗峰！罗峰！终于除掉罗峰了，怎么回事？圣刀拳，鹧鸪境二重，不过如此。老大，太好了，他没事。这怎么可能？这一刀的威力竟然到达了鹧鸪境二重！老道，是时候分个胜负了。先了解你们！哇！住手！天血成精！青雷圣刀，居然为了救人放弃兵器，真是愚蠢！什么？这刀的重量仿佛一座大山压了一般。墨神石，该死！此次竟然还留有后手。我的手段可还多着呢。再生神术，这是再生术，这气息远比欧阳无极使用的强大，不是完整的功法。什么？
胜负吧！不！师弟，我们这边也解决了。太好了，老大赢了！你还是认输吧。怎么会这样？三教败了，完了，罗峰定不会放过我。那2个女人，对啊，若是有人质，我还能逃走。罗峰，不想这2个女人死的话，就放我走。找死！兰兰，宋同学，你们没受伤吧？我们没事，谢谢你。是的，真是太谢谢你了，罗峰。老大，终于干掉欧阳老贼了！老大太猛了！3教教主都败了！呀，瞒天教教主死了！没想到这罗峰竟是如此天纵之才，是我们败了。夫人能救瞒天教了，我们还是尽力自保吧。所有人立刻撤退！不能就这么束手就擒！我真不会放过你们的！罗峰，所有人都将死无葬身之地！不好，让他逃了！老大，其他2教和那个魔神使逃了。无妨，今日本就是与瞒天教的恩怨，既然他们示弱，那便暂且放过他们。对，穷寇莫追，咱们还要收拾瞒天教的残局呢。不错，从今日起，世间再无瞒天教了。原来你是罗刹姐的妹妹，原来老大是为了你才去这行大学的，真的太像了。发生了很多事，我现在只想找到姐姐。我们一定能找回罗刹姐的，老大会有办法的。没想到老大不但找到了萧俊，还遇见了同门师兄，水攻一行，真是因祸得福啊！大儿，日后你就是龙宫头头店店主了，楚师兄会照顾你的。请多关照。这下龙宫又多了一名大将。好，峰哥、楚大哥，我一定会成为龙宫最牛的那个店主的。哇哦！我果然没有看错人。罗峰，大儿，如今时机已成熟，是时候前往天域境地了。之后，燕前辈便是蛇颈店店主，判官则为胜负店店主。铁面，你们负责协助判官。是。好了，尽快清理完瞒天教，我们火速返回龙宫。是。哎呀！看来日后这武者界要以龙宫为尊了。莫前辈，师傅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我只是来看看你的，没想到正好遇上罗峰平安归来，还一举拿下了瞒天教。师傅，我和峰哥联手，天下无敌。哼，现在放松警惕，为时尚早。那个墨神使欧阳石不是趁乱逃走了吗？确实大意了，毕竟是直国境二主，没能及时给他致命一击。他是墨宗的人，此次逃走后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天域境地即将开启，你们务必要小心。多谢莫前辈提醒。不过此次开启是个机会，我已下令解散残墨，届时便将前往天域境地。什么？终于要去天域境地了，为您报仇的机会总算来了。罗峰，待你做好准备，我们在天域境地再会吧。峰哥，我要跟师父一起去，咱们下次再见。到时候我一定会变得更强。好，到时我们再并肩作战。我也必须前往天域境地，罗刹在等我。老大，君老来电话了。对，还没给君老报平安呢。没想到罗峰不但活着，还建立了龙宫组织，击溃了瞒天教。罗峰与我们邪门是死敌，此次突袭开启天域境地的祭圣大典，若是龙宫出手，
那恐怕我们多年的准备会功亏一篑呀。怕什么？我残墨组织将助你们一臂之力。天邪长老和大魔头莫元雾不是下令？这些年残墨的大小事情全由我一手操办，岂能容他如此轻易的解散残墨？可若没有大魔头坐镇，要对付正派也非易事。是啊，何况如今还有个龙宫组织。放心，我们也有元首，这位乃是墨宗使者。不错，只要你们与墨宗合作，从今往后，你们便是墨宗在武者界的代言人。从此，武者界将以邪门独尊。什么？楚师兄、萧俊，龙宫就拜托你们了，我很快便回去。放心吧。罗峰，你不和我们一起回去？我收到君老的消息，要先去处理一些轩辕阁的事。所以兰兰也要一起去？什么嘛！你们要早点回来哦。老大，君老所说的事情已经调查清楚了。即将在外国举行的国际拍卖会，邀请了各国的势力前去参加。这将是你代表轩辕阁第一次在国际上露面。原来如此，有不少黑道势力也盯上了这次拍卖会吧？是的，因为各国重要人物都会参加，而且价值不菲的拍卖品也吸引了不少组织。难怪君老会拜托咱们去。老大，还有一个消息，根据报影的调查，鬼火组织也已现身外国。鬼火是近1年来全世界最猖獗的恐怖组织之一，各国势力几乎都败给他过。他们能嚣张，是因为没遇到地狱战队。说的也是，毕竟是咱们离开轩辕阁后才冒出来的势力，难得的机会，正好离天域禁地开启还有一段时间，咱们去外国玩一圈吧。好，顺便灭了鬼火组织，清算一下当初绑架的账。微微，你真的决定了吗？我想要成为能站在他身边的人。好吧，不过要成为武者可不是件轻松的事哦，何况如今罗峰已是之孤境强者了。我明白，若他再次陷入险境，我不想只能等待，我也想亲手守护他。终于到了！恭喜老大！恭喜老大！啥呀这是？老大，这是我先前安排在此追踪鬼火的手下们。啊！报影，你就不能低调点吗？鬼火的情报呢？在这呢，他们的总部位置、人员分布以及行动轨迹都已经摸清楚了。哼，好，那我们就等着今晚好戏开场。来了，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我体内的修罗之气抑制不住了。报影，立刻去最近的旅馆。是，老大。先前我就觉得他身上的气息有古怪，我应该再多问一下的。九转丹也不起作用，这可怎么办？修罗之气，听说兰兰修炼了千手修罗的传承，若是功法引起的侵蚀，或许可以用内力控制。罗峰，兰兰，坚持一下，让我发动内力试试。修罗之气，太好了！紫气东来的内力，似乎可以驱逐修罗之气。你流氓！别误会，我只是想帮你逼出这修罗之气啊。原来那股驱散了修罗之气的温暖力量是他的内力。那你转过去，不许偷看。哎，罗峰，修罗之气消失了。真的，太好了。不许看！居然把我赶出来了，不过总算是解决了修罗之气，
之后回去再让燕前辈看看吧。是卡尔文家族，本草堂惹上大麻烦了呀！本草堂，那似乎是一家中医馆啊。什么贼国医术，都是骗人的！给我砸了这药铺！是。快住手啊！卡尔文，你的欺人太甚！我母亲的病情又恶化了，这都是你们的错！给我打！是。不许回我家药铺，更不许侮辱中医！小子！住手！什么？我的顶级保镖居然被一个年轻人轻易打败了！你是武者？卡尔文家族，若你们全额赔偿这家医馆的损失，并郑重道歉，我便放过你。啊？什么？算老几？区区一个 Z 国人也敢这么嚣张？给我拿下他！是。天哪！这根本不是人类的速度！你是个怪物！真的不能和平解决吗？真的非常感谢你，年轻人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老人家，您客气了，我叫罗峰，是 Z 国轩辕阁的人。罗峰，那不是天涯说的新掌门吗？哎，您认识江天涯？我是他的大伯江明文，我是他侄子江小海，我们算是古一门的分支。原来如此，真是缘分呐！是啊。安德烈，你在这做什么？父亲，您怎么来了？卡尔文的家主。混账！谁让你来闹事的？安德烈先生已经道歉并赔偿了我们的损失，本草堂不会再追究的。那就好，江大夫，真是非常抱歉。那我夫人下一步的治疗何时开始？奥尔德斯先生，您夫人的状况实在不容乐观，单凭针灸和老夫的药方，恐怕疗效甚微啊。父亲，就凭那种落后的东方医术，根本救不了母亲。住口！我了解过魏国医术，我相信他或许能创造奇迹。奥尔德斯先生的选择是正确的，中医的确能创造奇迹。这卡尔文家主倒是值得帮一帮。真的？请问你是？你少在那里说大话！奥尔德斯先生，他是我师门传说药方的继承人，这可是天大的机缘啊！年轻人，请救救我的夫人，我愿意献出我的所有财产。请放心，行医治病乃医者本分，我可是有华佗9味仙汤和9转丹的双保险。我有一颗家传灵珠，还有外国皇室皇冠上的那一颗本是一对。只要您能救好我的夫人，我愿意将它送给你。哦，难道是第4颗灵珠？我正好有收藏珠子的爱好，若是您执意如此的话，没想到居然在这里得到了新的线索。没问题，只要你能让我的夫人醒过来。江老先生，请和我说下患者的病情，然后带我去药房吧。好。将这汤药和丹药每日给你妻子服下一份，1月之内就会见到成效的。多谢，等我夫人醒来，我一定带她登门拜谢。这么简单就能治好？呵呵，你这是神药不成？这不是什么神药，只是 Z 国医术罢了。兄弟们，情况怎么样了？老大，你回来了。鬼火已经全面渗透进了会场，他们应该是想将拍卖品和各国的强者全部拿下。这些家伙胃口还挺大。那他们首领的情报呢？鬼火组织共有3名首领，他们自称鬼神，1名留在他们总部，1名埋伏在会场附近，另1名行踪不明。应该是混入了会场。既然如此，我们也分头行动好了。好美的东方女子，太漂亮了！洛风他们让我自己过来，不知道他们去哪儿了。是国际刑警和外国护卫队的人。M 国猎豹特战队的人也来了。这次拍卖会真是世界瞩目。你好，美丽的小姐。
我是猎豹特战部队队长詹姆斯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 ，C 国轩辕阁谢依兰。这位小姐，听说轩辕阁新上任了一名史上最年轻的掌权人，各国都很关注他，不知他是否真的如传闻中那般厉害？不会是怯场了吧？毕竟是个毛头小子。他暂时有别的任务在身，不过他很快就会赶到，然后亲自告诉全世界，轩辕阁的阎罗王回来了。到时间了，我们去大闹一场吧。是，老大。500万一次，500万2次。怎么给他发消息不回？难道先前打了他，他生气了？怎么回事？灯怎么灭了？有情况！有杀气！是敌时，是鬼火组织，小心啊！我们已经切断了所有的通讯方式，你要确保没有人能逃出去。没问题。上，拿下整个拍卖会。是火神大人。我的手下已经拿下了控制室，照明系统正在恢复。一切按计划进行。你们是什么人？地狱战队血魔。胖影，我们是来灭火的。大家小心，有敌袭！救命啊！可恶，他们应该是带了夜视设备。可恶，你们是鬼火组织！场面太混乱了，必须打开缺口，组织人手反击。小心！这件法师。很遗憾，你们都将成为鬼火的祭品。雷伦，堂堂歪国第一高手，居然是鬼火组织的卧底。我乃3鬼神之一的鬼媒神，今夜鬼火将引燃世界。完了，我们不是雷伦的对手。难道真要让鬼火组织得逞了吗？这样下去太不利了，必须立刻恢复照明。好啊，大鱼终于现身了。这声音是……这个鬼魅神就由地狱战队收下了。体面，看官，原来他们早知道鬼火组织会来袭击。帝国的地狱战队，谁也阻挡不了鬼火。赤火，鬼魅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我这边遇到了一支 Z 国的部队。我也是，不过只有2个人。什么？赶紧解决掉他们！今晚一定要让全世界看见，拍卖会变成鬼火的火海。野心不小啊！你就是鬼火的最后一名首领了。此人实力接近关内景。你是什么人？竟敢独自闯到这里来？亏你还自称鬼神，居然不认识阎罗王？阎罗王 ，Z 国地狱战队的队长，他是怎么找到这里的？你们偷袭拍卖会，便是对全世界宣战。轩辕阁容不得你们。哼哼，这里可是鬼火的总部，就凭你一人，能做什么？都给我上！是。凭我一人，足以覆灭你们了。该死，看来得我亲自出手。骷髅神拳，死吧！是邪天神大人的绝学，每一拳的威力都比叠加，那个 Z 国人死定了。这便是最后一击。这就是你的最强一击？还是让我演示一下真正的神拳吧。3。好强的威压！怎么可能？还没完呢！前来！我们根本不是一个级别的。怪物，
邪天神大人被打败了！完了，快通知赤火神大人和鬼魅神大人。不用通知了，那边应该也要结束了。什么？没想到这女人竟有九鼎中期的实力，稍微有些棘手啊。两个刚刚突破九鼎的小子，岂是我的对手？我们的硬实力确实不如你，但是我们能开挂。嗨！他们的气息怎么突然暴涨到了九鼎中期？这不可能！任务完成。不知道铁面和判官那边怎么样了？任务完成。不知道铁面和判官那边怎么样了？死吧！恶气变，真是碍事！你们休想阻拦我！我们的任务可是拿下你，铁面，这是新招数。好，这倒是个不错的练手机会。银龙七变，第七式，龙吟九天，小羊掌最终式，烈阳焚天。怎么可能？任务完成。外国第一高手的雷伦竟然败了 ，Z 国居然有如此年轻的强者。二哥、三哥，外围的敌人已经清楚了，老大爷已经拿下了鬼火总部，他这才赶过来。他让我们派人过去接管鬼火总部。阎罗王已经拿下了鬼火总部，这群人太可怕了。这便是地狱战队，阎罗王率领的 Z 国最强战队。没错。罗峰，自此一战 ，Z 国轩辕阁地狱战队正式回归。今日，慈山庄园发生惊变，遭遇恐怖分子袭击，多国护卫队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但 Z 国年轻强者力挽狂澜。兄弟们，干得漂亮！还是老大安排到位。今晚的风华都是咱们的，明天全世界的头条也都是咱们的。你就是阎罗王，简直太可怕了！今后的世界将由地狱战队统治了。罗峰，你早就知道鬼火组织会来袭击，却瞒着我单独行动。还不是因为我怕你见到我会害羞，毕竟先前在旅馆。你还敢提？兰兰，你听我解释啊！老大，你们注意点，可别让记者拍到了。罗峰先生，卡尔文先生，原来你也在。外国最富有的豪门之一，卡尔文。原来你便是传闻中 Z 国轩辕阁最年轻的阁老，难怪你能救我妻子。前不久管家通知我们，我母亲已经醒了，真是太不可思议了。我为我之前的莽撞向你道歉，同时非常感谢你救了我母亲。一切都是 Z 国医术的功劳。这三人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罗峰先生，这便是我承诺的灵珠，卡尔文家族欠您一个天大的恩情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不知这是否是第4颗灵珠？那我们先回去看望我的妻子了。罗峰先生，日后欢迎您来卡尔文家族做客。好。什么？你救了卡尔文夫人，而且是为了什么灵珠？我只是好心相助，顺便展示一下 Z 国医术的神奇罢了。这里的事情已经告一段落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好可疑。真的是第4颗灵珠，太好了！如今我已达到桎梏境1重巅峰，可以突破紫气东来第3层了。突破第2道枷锁了，达到桎梏境第2重。这是继丹点、坠鹿之后，第3次的传承是气纹。气纹分为9阶，篆刻于兵器之上，可强化兵器，铸造绝世神兵。原来上古神兵是这么铸造的，这样的话，那岂不是可以强化9黎圣刀了？又或许，9黎圣刀上本就有气纹，只是尚未觉醒。
如今我不仅实力大增，而且还得到了气纹传承，真是如虎添翼啊！是时候回这行，做好前往天域境地的准备了。今日，龙宫将正式重现人间，终于能见到传说中的龙宫了。各位朋友们，和我一同见证吧！天啊，这就是龙宫，太壮观了！今后的武者界将迎来由龙宫统治的新时代。今后的武者界将迎来由龙宫统治的新时代。龙宫还是暂且安置在这里。胡迪，让人尽快在湖中铺设道路。是，龙主，我这就去办。师弟，道天教传来消息，明日将在铸剑峰举办祭圣大典，届时将重铸圣榜，开启连接天地境域的通道，神使也会降临。看来道天教是在主动示好。这是我们前往天域境地的机会，终于有机会去见识一下传说中的天域境地了。我也要去找姐姐。老大，送我一个。我不久前借助修罗之气，刚刚突破到至孤境，我也要去。可恶，咱们几个当中只有三哥能去。哪个坑爹的家伙规定的？要达到至固境才能进入天域境地？我们离开期间，龙宫就拜托你们了，争取多学几门传承，尽早达到至固境。等我们突破了，就去找老大会合。不过现在大家还是先做好准备，铸剑峰上必有一战。道天教主，你当真要与龙宫修好？不错，龙宫的崛起已经势不可挡，何况罗峰值得我们赌一把。可我们要面对的可是墨宗和洛神殿，这风险实在太大了。我看好罗峰，前不久君连梦和楚天涯可是被王级势力看中，我们两教也算有了依托。那也得撑到他们学成归来呀。对了，罗峰那两个兄弟天资不输给楚天涯，为何没被选中呢？我也觉得奇怪。道天教、灵天教，你们竟邀请了龙宫前来参加祭圣大典，看来是留不得你们了。墨神使和天邪，有敌袭，七元邪门攻进来了，将这两教的人都杀了，日后武者界就是我们的了。墨神使，你竟然和邪门为伍，我们是绝不会向邪门低头的。胜者为王，你们若向龙宫投诚，那么从今日起，三教就将从武者界彻底消失。和他拼了！欧阳石，没想到你竟勾结七渊邪门，真是武者败类。罗峰，这气息，你竟然突破到了至孤境2重，从未听闻有人拥有这么快的修炼速度，这小子究竟有何古怪？罗峰赶到了，他居然也达到至孤境2重，看来我们赌对了。洛神使，不好了，我们被龙宫的援军包围了。邪门，受死！龙宫与地狱战队在此，你们的末日到了！这是什么神通？这种强者怎么会突然冒出来这么多？该死，他们的援军来得太快了，局势瞬间就被扭转了。洛神使，我的人要挡不住了！速战速决，欧阳石交给我。天蝎子，我们联手对付另一个。好。可恶，再生术！再生神术！好！欧阳石，点苍山上让你跑了，这次可就没那么好运了。不，谁来救？风道开启了！什么？偏偏在这个时候。罗峰，始宗使者即将降临，你准备受死吧！那就是连接天域境地的通道，好像是的。天
天域禁地的人要来了，罗峰，千万要当心啊！今年的继圣大典怎么变成了一场乱战？欧阳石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那人是秦长老，快救我！青衣女，竟然是你！这是10名至孤境强者，这下棘手了。青衣女，竟然是你！这是10名至孤境强者，这下棘手了。果然是你！你竟然已突破到了至孤境2重。穆婷姑娘认识这将墨神石踩在脚下的小子？哼，手下败将罢了。青衣女，如今我已今非昔比，我定要夺回罗刹。各位大人，此次勾结恶党，覆灭了瞒天教，如今又教唆其余2教反叛，快杀了他呀！什么？这毛头小子居然有这本事，让我来会会他，竟敢与墨宗为敌！但凡参与此战，图谋不轨者，当斩！就凭你，师兄，看好他。好。什么？五行大盾？降龙伏虎，这是什么功法？好诡异的功法！此子果然有些手段，你们一起上。是。不过7个至固境而已，能奈我何？七步迷踪阵，小锁龙阵，阵旗，正好拿你们试一试新阵旗的威力。阵旗叠加，他居然还会阵法！可恶！幻象竟然叠加了攻击阵法，这可如何破解？破解？看来你们还不明白啊！这怎么可能？蝼蚁再多，也还是蝼蚁。7大使者竟然被罗峰一人击败，他注定是武者界1000年来的第一天骄，无人能及。还要继续看戏吗？没想到这个位面居然能出你这样的人才，只可惜你偏偏要与10宗为敌，就由我来亲自了结你吧。剑光，小离圣刀，他的剑上有气纹，果然是好东西。按照紫气东来第3层的传承，气纹兵器是以意念进行操控的，或许我可以夺下这把剑。翻江倒海！什么？紫气东来！呀！我的御剑意念竟被抹除了，这怎么可能？这剑我就收下了。幸好我得到了气纹传承，不然还不好应付这宝剑。等这把剑修复好了，可以送给血魔。小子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他到底是如何做到的？你的武器都成我的了，还好意思叫嚣？什么10宗也不过如此。你宋子渊，你太大意了。穆婷姑娘，此子手段太过诡异，你我还是联手，尽快将他斩杀为好，否则松州10宗要颜面无存了。终于要出手了吗？青衣女，当初那一剑，今日我便100倍奉还。雷红景，休得嚣张！嘿，五行大盾，什么？又是这诡异的身法，根本感应不到位置。我在这儿呢。啊，不好，宋子渊，快防御！晚了，轩辕剑诀，第1式。死吧！你我去！穆婷姑娘，这小子恐怕只有门中长老才能对付，我们今日还是先撤吧。只能如此了。当初那个连我一剑都接不下的小子，真的今非昔比了。在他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宋使者，我们走。10宗，你们跑不了的，我也会去天域禁地。记住，挡我者死！罗峰，
只要你敢来，天域禁地便是你的葬身之处。哈哈，师弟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！师兄过奖，通道开启时间有限，我们要准备出发了。好。此番多亏龙宫的各位出手，才得以化解危机。过去多有得罪，还望见谅。同为对抗邪门的正义之士，我们自然要化干戈为玉帛。日后龙宫还要拜托两教多多相助。这两教对龙宫已无敌意，何况君老师和老虎仔他们也得到两教不少的帮助，留着他们更为合适。是，我们定当竭尽全力。日后龙宫还要拜托两教多多相助。是，我们定当竭尽全力。那龙宫就拜托你们了。放心吧。再会了，各位。从今以后，武者界便以龙宫为尊了。是啊，新时代来了，而天域禁地恐怕也即将迎来翻天覆地的变化。这通道似乎是阵法和气纹的结合。我们到了。老大，前方有一座城，这里就是天域禁地。我们先设法打听一下天域禁地的情报，尽量低调行事，不要暴露来历。好。站住！出示入城令符，或者每人缴纳100下品晶石，方可入城。晶石？入城令符？不知这个能当入城令符吗？紫神令，原来是紫神宫看中的贵人啊！快请进。幸好有一封道长给的紫神令，那什么晶石应该是天域禁地通行的货币，我们最好尽快弄下来。可是老大，咱们人生地不熟的，怎么赚钱？典当些东西如何？这次我们带了不少龙宫的宝物和灵草，这个倒是不错的主意。不知道在这里丹药值不值钱呢？老大，我打听过了，这里就是天域禁地最有名的商贸组织。进去看看。几位客官有什么需要吗？我们想售卖一些宝物。原来是紫神宫的贵客，我这就去叫鉴定师，这边请。这些灵草和宝物值3万下品晶石，可换30颗中品晶石。那这些丹药呢？原来晶石还分等级，比率是1比1000。天哪，这些都是品质极佳的上等丹药。这些丹药我们还需整理后再进行估价。如果客官愿意进行拍卖，应该能拿到更高的价格。拍卖？是的，明日魏卧楼将举办大型拍卖会，松州的各大势力都会前来捧场。原来如此，那我们参加。另外，我和我的同伴需要购置一些衣服和装备，你们能否帮我们安排一下？这是个大量兑换晶石的好机会。没问题，我这就为几位贵客安排。客官，你喜欢这件吗？不如再试试这件。天域志，这是什么？回客官，这是记录天域禁地的特殊地图，可以提供您想要的情报。你简单介绍一下吧。是，天域禁地分为5大区，其中4个区域都各自有一个王级势力坐镇。譬如我们现在所处的区域就受东方紫神宫所管辖。藤城所在的松州是紫神宫麾下的16州之一。那剩下的第5个区域呢？没想到天域禁地竟然这么辽阔。那是一片死地，终年被迷雾笼罩，是个有去无回的生命禁区。原来如此，这天域志上还记录着这么多榜单：神兵榜、异兽榜，凌天榜怎么没有前100的排名？回客官，凌天榜代表着天域禁地实力最强的500人。而前100人的实力，连负责记录的苍生问道也无法准确辨别。苍生问道，传闻他们是天域禁地的第5大王级势力，但他们行事十分神秘，除了每3个月刷新天域之外，从不参与任何实事。无论如何，这本天域志能帮上不少忙。客官，这是魏卧楼送给您的第2件礼物——芥子阵。这是阵旗？客官好眼力，这是丹镇殿所创奇物。蕴含芥子空间，可用意念控制。这么神奇，我试试。
真是好东西。一年人主后，他人便无法使用。这里面放着30颗中品晶石，请收好。多谢。太美了！天哪，天仙下凡啊！他们是哪个家族的小姐？若是公子见到，一定会喜欢的。你两位小姐看上了什么？我买了送给你们啊！多谢各位的盛情。我们是不会随意接受陌生人的礼物的。失陪了，你们没事吧？我们快走。若是公子见到，一定会喜欢的。你两位小姐看上了什么？我买了送给你们啊！多谢各位的盛情。我们是不会随意接受陌生人的礼物的。失陪了，你们没事吧？我们快走。晶石可以用于修炼。按天域志所述，晶石的能量能让修炼事半功倍，不过使用后的晶石便会报废。效果确实不错，你们试试吧。客官，我们掌柜有请。这位客官，您的丹药已经完成估价，预计将拍出200枚上品晶石。200枚上品晶石，这下有钱了。对了，不知这个能拍出多少晶石呢？客官还要追加？我看看，这是桎梏丹。天哪，这可是失传已久的桎梏丹呐！这定能拍出天价，它将成为拍卖会上最重量级的商品。那么就拜托你们了，分成按原先定好的3期开。是，请放心交给我们吧。此人身上很可能有桎梏丹的药方，立刻去通知司马少爷。是。接下来的商品乃是上等九转丹，10枚上品晶石，20枚，25枚。下一件，完美的宝血丹。看来老大的药很受欢迎啊！我打听过了，炼丹师在天域境地的地位很高，这下不愁赚不到晶石了。松州10宗果然都来了。莫宗怎么缺席了？难道说道尔他们动手了？胆敢动我们莫宗的人，莫宗定会追杀你们到天涯海角的。放心，莫宗的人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最后是本次拍卖会的压轴商品——桎梏丹。天哪，真的是桎梏丹！传说能消除突破后的虚弱期，并巩固修为的丹药，就算是丹正殿，如今也无人能炼制。只有1颗，这是怎么回事？1颗极品晶石，2颗极品晶石。松州10宗出手了，极品晶石，真是天价！没想到桎梏丹竟然拍出了极品晶石的价格，而且还在上涨。老大，这桎梏丹如此珍贵，会不会引来麻烦？老大，司马少爷。这便是桎梏丹，不错。若将它献给紫神宫，我一定能得到重用。私吞别人的东西不合适吧？掌柜的，这可跟说好的不一样啊！你是什么人？好大的胆子！司马少爷，他便是桎梏丹的卖主。哦，原来如此，来得正好。你身上应该还有桎梏丹和药方吧？不，拍卖的便是我身上全部的丹药了。你要那颗桎梏丹，就拿晶石来买。呵呵，本少爷可不信。只要弄死你，丹药和药方自然就归我了。这位可是掌管松州的司马家的大少爷，我劝你莫要不知死活。我看不知死活的是你们。不过是个刚来天域境地的毛头小子，也敢妄图反抗司马家，找死！翻江倒海，这是什么？我司马少爷，救我！该死！来人！这小子也是桎梏境2重，但他使用的功法太过诡异了，腐蚀成精，不好！哼哼，小子，你马上就会后悔。既然你们想杀人夺宝，
那就别怪我出手反击了。此地不宜久留，得赶紧离开。师弟，你去哪儿了？陟孤丹派出了15枚极品晶石，所有赚到的晶石都在这儿了。先拿到手就好，我们立刻离开这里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惹了点小麻烦，路上说。快包围魏卧龙，戒严全场，任何人不得离开。这司马家果然来头不小。罗峰，那我们接下来去洛神殿找姐姐。我已经知道路线了，不过在那之前，我还想先打听点事。长老，这是少爷身上的影像晶球。速速递来！究竟是什么人，竟敢伤害司马家的少爷？从未见过的刀法！立刻发布悬赏令，一定要把此人找出来。是。老大，打听到了。如何？途经的游侠武者说，墨宗少宗主率领的人马在魔云岭遇袭了。墨宗宗主召集灵王宫，一同前去追杀凶手了。恐怕是大耳和莫前辈，我们得去探探情况。若真是他们，我们必须赶去援助。是，老大。发现他们了，在这里！原来是你，莫元雾，你竟然还敢回来，还杀了浩儿！常于冲，我便是来报当年的仇的。陟孤境4重，他居然又突破了。这么多追兵，来得真快！大耳，你先撤，仅凭我难以同常于冲抗衡，我不能带着你送死。什么？不，我不可能扔下您的。元雾，我定要亲手杀了你！大耳，这是你说过的最孝顺的话。110，带他走。师傅，今日你插翅难逃，就算死，我也要拉你陪葬。110，我们不能走。小子，想跑，你也得死在这里！我和你们拼了！谁敢动我兄弟？什么人？你们的敌人。风哥，还有大家。区区陟孤境2重也敢撒野！所有弟子听令，拿下他们！是。你境界比我高，却未必比我强。强悍的功法，火眼金睛。这是什么功法？看招！陟孤境3重，不过如此。风哥太帅了！五雷轰顶！哈哈哈，我也是有兄弟的。110，咱们也上！杀他们个片甲不留！可恶，居然是气纹武器！居然还妄想偷袭！莫前辈，我来帮你。罗峰，你居然敢来了！血大盾！什么？好诡异的功法！在这儿，不好！该死！这小子的功法好诡异，他们2人联手，我竟难以招架，设法逐个击破。罗峰，我们追！他已负伤，绝不能错失这大好的机会。好。前方是一处禁区，只要把这2人引进去，他们就必死无疑。这老贼似乎并非全速逃走，而是有意保持距离，恐怕有什么阴谋。去死吧！莫前辈，这人莫前辈击落山崖，行大盾！什么？老贼，你果然是在耍诈，还是自己下去吧。吸成精！该死！这刀的重量！天哪，这沼泽居然这么可怕！这是生命禁区，
天域境地除了死地以外，也存在少数小面积的危险之地。罗峰，刚刚幸好有你，莫前辈无事就好，终是大仇得报啊！我们回去和大耳他们会合吧。我们走。好。老大他们回来了。莫宗宗主已死，我和莫宗的恩怨总算结束了。峰哥和师傅真是太厉害了！你们竟然击败了桎梏境4重。峰哥和师傅真是太厉害了！你们竟然击败了桎梏境4重。哼，你们猖狂不了太久的，今后你们将成为松州十宗共同的敌人，天域境地将再无你们的容身之处。松州十宗尽管放马过来，我们将用拳头打出一片天。我们走。必须立即将此事传讯给其他宗门，还有司马家。嘿，极品晶石果然是好东西，大家都靠它突破到了桎梏境第2重。罗峰，我打听过了，松州十宗已经在全面通缉我们了。哦，果然如此。按地图所示，向往洛神殿还有些路程，我们人数众多，目标太大了，很危险。我们可以分批行动，正好我也有事要去松州中心的皇城，大耳跟着你们吧，有个照应。好，大家注意，如今我们已被通缉，为降低被发现的可能，你们5人需要分成2队行动，最后在神女殿会合，记得低调行事。那我们3人一起吧。罗峰，那你呢？你一个人吗？千万当心啊！放心吧，来了。老大，千万当心！你够了！判官，你和大耳一组，赶紧出发。各位，我们在神女殿见。司马前辈，那伙重创了墨宗与灵王宫的狂徒，应该就是地球位面的人。为首的那名叫罗峰的人，便是击败了十宗使者之人。没想到地球居然出了这么一个天才，这伙人犯下了重罪，如若不除，松州十宗将颜面扫地。姑且暂时封印地球通道，并全力追杀他们。是，司马家若出手，想必他们迟早会被一网打尽。而且我从徒儿口中得知，他们很可能是为了我殿内一名神女而来。哦，说不定他们会自动送上门来。他们应该是10宗之一的7善宗，看来10宗全部出动了。那我们必须抓紧赶路了。但愿其他人平安无事。什么？封印地球通道？这个该死的司马家居然敢这么做！可恶！那司马家主应该是凌天榜上排名第490位的司马金尊吧？那可是桎梏境7重啊！是啊，这下麻烦大了，我们必须赶紧跟老大会合。快走！没想到司马家竟然要封印地球通道，断我们的后路，这下麻烦大了。终于到了神女城，有实力丹，他们便能感应到我的位置。天啊！神女招亲，洛神殿居然要为神女比武招亲，这还是第一次听说。神女可是洛神殿天域雪殿主的亲传弟子啊，这可是罕见的天大好事啊！全松州的青年强者都可参加。神女比武招亲，是巧合还是陷阱？不论如何，这是接近洛神殿的一次机会。那里就是洛神殿。罗刹，你跟在那里吗？我马上就会来找你的。峰哥，现在到处都是通缉令。老大，司马家封印地球通道一事，你知道了吗？姐姐的下落有消息了吗？大家别急，这些还得从长计议。是啊，如今平安会合便好。以我们如今的实力，无法与司马家正面抗衡。我们必须尽快找到罗刹，离开天域禁地。可洛神殿守卫森严，恐怕很难潜入找人。如今有个绝佳的机会，我们一起去参加比武招亲。比武招亲？松州的各大势力都来了，我们得多加小心。不过人越多，
越方便我们混进来。老大，那神女会是罗刹姐吗？很可能不是，但愿大尔他们能找到线索吧。店内大部分人手都去组织擂台赛了，现在就是潜入的最好时机。我会利用千手修罗的功法伪装，你们在附近望风就好。拜托你了，兰兰。幸好千手修罗拥有幻化千面的秘技，变化。罗峰，我会帮你找到他的。达到6道天赋光环者方可参与擂台比武，2道不合格，3道不合格。天星城古家堡吴天河18道合格。洪州叶家叶嘉宁20道合格。13道合格，15道合格。天哪，好多其他地方的年轻天骄，估计都是各州有名家族的。啊，他们是谁？神州银2 19道合格。神州楚天20道合格。天啊，神州那是什么地方？难道是隐士的神秘势力？天赋石测试尚未结束，你怎么就松手了？只要测过了并且合格了就可以了吧？要是天赋石碎了就麻烦了，眼下我得低调行事。那好吧，神州罗山15道合格。还剩这么多人呢，这擂台赛得打到什么时候？今日我洛神殿神女招亲，承蒙各州天骄捧场，感激不尽。那是洛神殿的护法之一紫嫣仙子。那么第1关淘汰赛正式开始，紫嫣在此先为诸路天骄弹奏一曲。精神攻击，好神奇的琴音，这力量似乎与一念成冰很是相似。这琴音攻击或许能助我修炼一念成冰。我弃权。结束了。终于结束了。真是个可怕的女人，看来我们也很难和洛神殿正面抗衡。我们先调整一下吧。这琴音居然助我突破到了一念成冰第2层，一举成冰。这琴音攻击太可怕了，这数百人就只剩下数十人了。不知道谁能最终夺魁呢？听说神女城最大的宝物店听风柔已开盘，不如我们去赌一赌。哦，有盘口。抽签已完成，请各天骄按照顺序依次进行擂台赛。无法战斗或跌出擂台者，拜古州苏欢对神州楚天，沧州战天下对神州罗山。快来下注啊！上不封顶！我下100中品晶石，战天下胜；200中品晶石，苏欢胜。我下100上品晶石，我赌神州武者胜。居然有这么多上品晶石，赌神州武者胜，人傻钱多吧？等等，他好像是另外一个神州武者啊！啊，对，多谢提醒，我再追加100上品晶石，压我自己赢。什么？真是不自量力！此次各地有名的天才都聚集于此，这群不知从哪里冒出来的愣头青还想赢，恐怕连1招都撑不下来吧。哇！战天下，神州罗山胜。哈哈，承让。没想到这么不经打，我应该再放点水的。这怎么可能啊！战天下可是陟孤星2宠，17道天赋光环，居然被秒杀！苏欢也输了。神州楚天胜，好像结束的有点快了。真不耐打呀！
能不能来个有点实力的？神州银二胜！这群怪物究竟什么来头？哦，这气息错不了，终于找到您了。恭迎楼主。擂台赛战况如何？按情报，那群地球武者很可能会来参赛。暂时未有异常，不过有3名武者很是面生，他们自称来自于神州。神州？是的，他们来历不明，但却是本次擂台赛最大的黑马，实力强悍到可怕。这气息！这气息！果然没错，终于找到你了。这下不用担心后续晶石不够了。哈哈哈。我们这样太过引人注目，迟早会暴露的。此地聚集了大量强者，我们恐怕难以脱身啊。确实，以防万一，一旦确认那神女身份，就立刻去和大尔他们会合。好。神州罗山胜，神州楚天胜，神州银二胜。神州武者势不可挡啊！我也要压他们。下一站是罗山对楚天，终于等到神州武者对决了。楚天之前招式凌厉，我赌楚天赢。我也是。神州楚天对神州罗山，比赛开始。这场比赛一定很精彩，究竟谁能赢呢？我弃权。什么？居然弃权！可恶啊！恭喜您又赢了，多谢。嘿嘿，看来今天有不少倒霉蛋要被榨干了呀。神女迟迟不现身，恐怕是洛神殿有意为之。看来可以准备退场了。这次罗山的对手居然是他，神州武者终于还是要到此为止了呀！毫无悬念了。哦，神州罗山对云州化精灵。神州武者，就让本公子来会会你吧。至国境3重巅峰，看剑！这人是目前实力最强的，若跟他认真对战，很容易暴露身份。还不快拿出你的武器！你若只会拳脚功夫，本公子倒也可以奉陪。哟呵，还挺嚣张，不如就借此机会离场吧。既然你非要讨打，那我就让你输得心服口服吧。就你手上那把破铜烂铁，你服我？他手中的剑是气纹兵器，而且等级很高。就让你见识一下真正的神剑吧。那你就来试试。天哪，罗山居然可以和化精灵抗衡！只可惜武器的等级相差太大了。看来要分出胜负了。差不多了，是时候故意输掉比赛了。连把像样的兵器都没有，你们口中的神州怕不是个穷乡僻壤吗？真是可笑！你说什么？剑破苍穹！啊！天阶剑法！化精灵要下杀手了！什么？这可是你自己找死！那兵器……这是什么兵器？点石成金！什么？住手！啊！我的手臂！你就是杀害司马少爷的凶手！司马家的人，不好，暴露了！这边就是神女们居住的宫殿了。原来神女们正在沐浴，玉罗刹会在这里吗？擂台赛，是的，此次各地天骄群聚于此，稍后紫烟仙子会带各位神女一同前去观战。是她，果然和小君很像，她就是罗峰一直苦苦追寻的女孩。怎么了？你是什么人？玉罗刹，我是罗峰的同伴，我来救你出去。什么？时间紧迫，你要赶紧和我离开。不可以，这是陷阱。天雨雪和司马家已在附近设下重重包围，
你们一旦暴露，绝对逃不掉的。就算再危险，他也绝对不会抛下你不管的。而我不想再看到他伤心了。我来帮你引开周围把守的弟子们，你按我说的路线出去，会有人接应你的。那你呢？放心，我可以幻化身形，之后我会找机会脱身的。你一定要和他重聚，祝你们幸福。小子，你逃不掉了！所有人包围他。是司马家的莫元老。听闻不久前司马家的小少爷被杀了，居然是这神州罗山干的。哼，这下他完了。是司马家的莫元老。听闻不久前司马家的小少爷被杀了，居然是这神州罗山干的。哼，这下他完了。翻江倒海，老大，师弟，快走！可疑的功法，原来你们就是不久前偷袭了墨宗和灵王宫的地球修士。什么？他们可是松州十宗悬赏的重犯呐！原来他们都在这里。判官，师兄，全力逃离这里。是。腾龙七变，少爷偿命吧！启成军。按情报，地球逆贼应该不止3人，其他人应该也潜伏在附近。先废了这3人，再去搜查剩下的。糟糕，道尔他们也会有危险。你就是罗峰？你的修为，至孤境6主。恭迎店主，恭迎紫妍之子。如此拙劣的伪装，真是自投罗网。可恶，实力差距太大了，只能拼了。是时候动用那一招了。师兄，全力施展5连轰顶和翻江倒海。啊，好。还妄图挣扎，你们已是死路一条。那可说不定。呼风唤雨。什么？快防御！龙宫最强传承，师兄，趁现在，快走！这小子居然还藏了一手，若让他逃了，必定后患无穷。必须在此除掉他。阿弥陀佛，施主何必如此赶尽杀绝？你是僧人？他为什么要帮我拦下洛神殿殿主？不管了，总之是帮大忙了。立刻封锁神女城，绝对不能让他们逃走。此次行动还是太鲁莽了，幸好暂且逃出来了。老大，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眼下不知还能否和大尔他们顺利会合。是啊，他们肯定会封城，我们很难找到藏身之地。找到了！这么快就被找到了？请等一下，我们是您的同伴。这是听风楼的人？我可不认识你。蚩尤一脉太离分之弟子宋时月，拜见神子。什么？您身上携带着的令牌有特殊的标记，所以我能追踪到您，而且您拥有的圣刀也是最好的证明。令牌确实有了反应，况且眼下除了信任他，也没有别的更好的选择了。原来如此，你们有办法离开神女城吗？现在各大势力都在追捕你们，安全起见，请先在听风楼的密室内暂避一段时间，我再寻找机会带你们出城。那就拜托你们了。是，请放心，我一定会竭尽全力保护你们的安全。峰哥，峰哥，太好了，总算找到你们了，我们差点被抓住。回来就好。来了呢，你们有收获吗？阎罗，真的是你！罗刹姐，罗刹，我终于又见到你了。罗刹，太好了，你没事。这下我们来此的目的达成了，可以一起回去了。似乎少了一个人。阎罗，千姑娘她没能逃出来。什么？
居然妄想逃走！你是想去找那伙地球修士？他们怎么样了？他们没有识破我，真是万幸。暂时逃走了，不过店主已派2店主去搜查，很快就会抓住他们的。我劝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看好他，这可是为了紫神宫准备的礼物，绝不能再出半点差池。是仙子。他们此刻应该已经重逢了吧？拜托了，罗峰，你们一定要平安离开。他变成我的模样引走了追兵，说之后会找机会脱身，但我们等了好久，他还是没来会合。他可能是被抓住了。该死，他怎么能这么乱来？我得回去救他。我也去。圣子，万万不可！你们若是回去，那便是送死。圣子，万万不可！你们若是回去，那便是送死。是先前帮我们逃走的那名圣僧。你是凌天榜前500的灵爵？正是贫僧。司徒家的大军很快便会赶来，再加上洛神殿的阵法，即使是贫僧也很难再救下你们。可是我们绝不能抛下同伴不管，他可能随时有性命危险。没有实力，你们什么都做不了，这就是天域境地的规则。可是，该死！阎罗，抱歉，都是为了救我。罗畅，不顾一切代价救你的是我，连累兰兰的也是我。阎罗，你不要这么自责，我们还有时间。只要不被识破，钱姑娘就能以我的身份留在洛神殿，直到半年后的紫神宫考核。紫神宫考核？那是紫神宫招收弟子的盛会。听闻洛神殿寻找9天玄女，就是为了借此机会讨好紫神宫。是的，只要千姑娘不被识破，洛神殿短时间内是不会伤害她的。老大，修罗化形除了修炼类似功法的强者，几乎不可能被察觉。神子，现在最重要的是保全已经平安的同伴。我明白了，半年之内我们一定会再回来的。我们走。兰兰，等着我，我一定会去救你的。楚王朝？是的，那是数百年前统一天域境地的王朝，但遭遇王级势力联手政变后，最终分崩离析。但王朝血脉尚未断绝。当年我们被丹震殿追杀，九池带着您与我们走散，没想到是前往了地球。三皇子殿下。啊？三皇子？正是。您所修炼的圣祖道经，便是血脉的证明。你的父母与9天玄女所在的那个门派，有着莫大的渊源。原来老头子竟有这样的身份。他曾经提到过我的父母，难道他们也是天域境地的人？九池的下落，目前贫僧也不太清楚。眼下最重要的还是三皇子您的安全。请三皇子殿下随贫僧一同离开，您的家人在等您。家人？我的家人还活着？太好了！那师弟他们也……不了，师兄，我跟着你会增加暴露的风险，我们分开行动吧。可是，事关你的家族血脉，还是慎重为好。而我们也还要对付追兵。楚大哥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们也会安然脱身的。等我们救出依兰姐，再去投奔你。我知道了，你们千万要当心，我们一定会再见的。约好了，师兄，约好了。师兄，保重。我也能找到我的家人吗？罗畅，阎罗，你来啦！萧俊呢？他跟我哭诉了很久，累坏了，我让他回房休息去了。原来如此，那我终于可以和你独处了。阎罗，我曾经以为我会永远的失去你，现在能这样触碰你，真的就像做梦一样。玉儿，阎罗，这些日子以来，我也无时无刻不在想念你。我爱你，玉儿。老大，你又晋升了，至古境4重巅峰，这就是
九天玄女啊，不，罗刹姐的。我去！而且他还在洛神殿学习了玉女心诀。啥九天玄女？峰哥到底咋连续突破2道枷锁的？别问。总之，我现在实力大涨，离开这里的把握大大提升了。我们要尽快离开神女城。好。全城封锁，那天风楼的队伍能出去吗？是的。虽然运送货物的车队可以出城，但风险还是很大。而且听闻洛神殿2殿主正在城中巡视，身子怎么突然到达至孤境4重了？2殿主？那是一头至孤境6重的异兽遮天神雕，据说活了上百年，非常可怕。异兽？110，怎么了？老实点。城内果然有一丝陌生的异兽气息，会在哪儿呢？既然如此，那还是再等一段时间吧。是。大儿，怎么了？我带110出来透气，但他好像很不安啊。在这里，这是到你们了！天哪！糟了，2殿主怎么会在这里？我们怎么暴露的？这就是遮天神雕。仙子，快离开这里！恐怕来不及了。难道110是因为感应到他才一直吼叫的？至孤境6重，这大鸟这么猛！下等玉面的入侵者们啊！你们居然妄图躲过本王的眼睛！2殿主，小子，终于找到你了！没想到天风楼竟敢窝藏这伙逆贼。是，罗刹他们就拜托你了。罗刹他们还未暴露，必须把这神雕引开。是，身子。这一次定不会再让你跑掉。是，你还是昨日的修为，而我已经今非昔比了呀。一身天阶拳法，而且他的修为怎么飞涨了2重？这次要逃的是你了！不了！神子太厉害了，居然打倒了至孤境5重！所有人听着，全力阻挡追兵！跨境界碾压，神子果然是奇迹之子。这怎么可能？莫长老，此手段异常，还是交给本王来处置，去追击余党。是，2殿主。站住！我操！小子，你自身难保，还是乖乖束手就擒吧。该死！昨日那小子还完全不是我的对手，今天怎么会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难道是我们暴露了？那2个姑娘的气息是九天玄女，难道说……哎呀，司马家的贵客，你似乎看到了不该看的呀。幸亏他已受伤，再加上我族秘法，应该足以击败他。天风楼楼主，恐怕你得永远留在这里了。小子，归降洛神殿，本王可饶你不死！腾龙七变，这大鸟有点厉害啊！大鸟，聒噪什么？不过就是一头畜生，少爷马上把你打下来，直飞红顶！小子，找死！可恶！要怎样才能击败这怪物？判官，老大！什么？彩星神术，无字天书，雕虫小技，滚开啊！峰哥，判官，我还好。该死，龙宫传承居然不能对他造成伤害，现在也来不及布置阵旗了。我也还能再战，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，下跪求饶，
本王饶你们不死！下跪，做梦吧！我们地球武者会战至最后一刻，绝不屈服！真是弱小且愚蠢啊！那本王送你们一同上路吧！判官，你还好吧？你叫罗峰是吧？既然你不肯屈服，那你就看着自己的同伴受折磨吧！住手！水晶的人应该能使出更完整的上古降神术，只能赌一把了。那小子的气息正在疯狂生长，有古怪，得赶紧杀了他！大娘，休想伤害峰哥！御兽神典，第4重！什么？上古洪荒蛮王圣体，连桎梏境6重的异兽都能震慑吗？是上古洪荒蛮王圣体，连桎梏境6重的异兽都能震慑吗？这是什么？竟然有一瞬间想臣服于这小子了！太危险了，立刻杀掉他！可恶，没力气了。大儿，住手！可是我兄弟，要你的命！上古降神术！本能告诉我，这力量极其危险，想逃晚了。这不好，全力毁掉这股能量了。就算你的功法再强，也不可能赢得过本王。怎么可能？区区一个桎梏境4重！大鸟，要完蛋的是你！该死！就算要死，本王也要拉你陪葬！九离圣刀，汉招，五行大盾，剑石成金！下地狱者，桎梏境6重。二殿主，桎梏境6重，败了！司马家的走狗们，带话给你们家主，有种尽管冲着我来，我罗峰等着他。但是，倘若他敢对地球出手，我必让整个司马家覆灭！怪物啊！快逃！天啊，神子赢了！神子太强了！峰哥，我们活下来了！老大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！剩下的就拜托你们了。峰哥，老大受伤了。神子并无生命危险，只是因为他所使用的禁术有强烈的反噬，所以晕倒了。原来如此，老大也是拼尽全力了。他需要好好的调养。眼下，神女城会因为二殿主之死而陷入大乱，我们必须立刻出城。好，剩下的就交给我们吧。刚好趁此机会，让峰哥好好休息一下。神雕王被罗峰杀了，这怎么可能？确实如此，司马家的墨元老也陨落了。失去了神雕王，洛神殿的实力就会一落千丈。立刻联络司马家，就说洛神殿愿全力协助追杀罗峰一行人。是。浑身都好疼。罗峰，太好了，你醒了，担心死我了。玉儿，抱歉，让你担心了。太好了，你真的回到我身边了，一切都不是梦。没想到天风楼还有这么一处藏身地。老大，峰哥，你已经恢复了吗？神子大人，您的经脉受损严重，恐怕还要静养数周才行。放心，我能感觉到我修炼的万佛金身在治愈我的经脉，应该1-2日就能完全恢复。原来如此啊，这很像佛门的金刚不坏之体啊！不愧是峰哥，不愧是姐姐看上的男人。哼，静儿。总之，神子大人无恙便好。哦，对了，有样宝物要交给您。
这是那遮天神雕的内丹，应该能够助神子突破桎梏境第6重。这可真是好东西。等等，异兽内丹，我好像在哪儿看过。对了，丹点。这内丹可是炼制异兽丹的关键材料啊！异兽丹，我曾听说过，那是以异兽内丹为引子，搭配各种天材地宝炼制的顶级丹药。身子大人，难道您会炼丹？风哥不仅会炼丹，还会制造阵旗呢。这么厉害，真不愧是神子大人。若是以这桎梏境6重的异兽内丹炼制丹药，定可以让大家都突破。神子，可若炼成异兽丹并分给他人，那效力便只够您突破桎梏境第5重了。无妨，大家一起变强才是最重要的。果然是老大的作风，嘿，风哥就是够义气。罗峰，记得给地狱战队的其他兄弟们留一点。罗畅，有这样的神子在，蚩尤一族真的有希望了。不过，风哥，炼制异兽丹不是需要很多天材地宝吗？咱们手里的库存够吗？恐怕不够。不过，风哥，炼制异兽丹不是需要很多天材地宝吗？咱们手里的库存够吗？恐怕不够。神子需要什么，尽管开口，听风楼会竭尽全力提供。那倒不用，我已经想好去哪儿搜集天材地宝了。啊？哪儿？强盗啊！你们墨宗得罪了我师傅，花钱消灾，算是便宜你们了。有本事你们抢回去啊！你们敢吗？不敢，请慢走。此人击杀了洛神殿2殿主的消息已经传遍了整个松州，我们得罪不起啊！大人，能否留一点口粮钱给我们？可以，每人留100下品金石吧。什么？这也太少了！不满意？满意，一切都听您的安排。完了，灵王宫的家底都被他们掏空了。几位大侠饶命啊！先前你们在擂台上围剿我们兄弟，现在是时候付出点代价了。别担心，只是让你们的宝库放点血。麻溜点交出来吧。是，魔鬼，他们就是魔鬼。总算凑齐炼丹需要的材料了，还有不少剩余呢。哈哈，晶石也弄到了很多，这下发大财了。你们竟然将除了玄光宗和洛神殿以外的松州8宗全部洗劫了。松州10宗靠着前往地球的通道，遥控三教压榨地球武者多年，这不过是他们这么多年恶行的报应罢了。玄光宗和洛神殿是最强的2大宗门，皆有桎梏境6重坐镇，现在还不是动他们的时候。他的意思是今后再去。神子大人可真是可怕。罗峰，你这么做恐怕会引来松州10宗的联合报复吧？我们还是尽快离开此地为好吧。关于这点，其实我另有打算。打算？元光峰一伙恶党夺取了我们8大宗门所有的宝物和晶石，我们在被夺走的宝物上做了标记，请一定要为我们做主啊！司马踏空大人，你们放心，此次大哥派我前来，正是为了击杀这伙恶贼。此次在松州胡作非为，若是自神功灌醉下来，司马家必定大难临头。我们已经掌握了这伙人的行踪，今晚便能追上。太好了！司马踏空大人出马，这下罗峰必死无疑了。桎梏境7重？是的，据听风楼传来的情报，此次前来围剿我们的是司马家的老三司马踏空。那我们得赶在他来之前赶紧逃啊！若是我们全速离开松州的话，或许来得及，但是这样并不保险。为了永绝后患，我们必须干掉他们，彻底震慑整个松州。什么？罗峰，你有对付他们的计划了吗？所以我们要绕路去个地方。罗畅、萧俊，你们跟着听风楼的人先走，我们随后就到。你们千万要小心。
好，罗峰，你们一定要赶上来。放心吧，罗畅，我们约好了。峰哥，这里不是先前我们大战墨宗和灵王宫的地方吗？没错，这里藏着一处禁区，那片吞噬了墨宗宗主的沼泽。大人，根据阵法标记显示，罗峰一行人目前就停在这山谷内。居然还敢停留休息，这伙逆贼尚不知自己大难临头了。他们朝着这边来了，看来他们有追踪我们的方法。或许是先前夺取的宝物中有类似于定位器的东西。我也是这么怀疑的，所以必须查清楚。判官，你拿上所有戒子阵去测试。是。神子大人，我已按您的吩咐，在那片禁地设置好了阵旗。辛苦了，那么开始按计划行事吧。魅火恶党就在前方，所有人散开，包围他们。是。啊，有动静！什么东西啊？怎么了？司马大人，我们被袭击了，对方速度太快，还消除了气息，在黑夜里我们很难应对。被察觉了吗？这不过是恶贼拖延我们的伎俩。不要问，难道他们在此是为了伏击我们？我记得此地有一处禁区，这是。不愧是桎梏境七重，果然很难得手。罗峰，司马大人，他就是罗峰，终于找到你了，就是你杀了我儿。原来你是那无耻之徒的爹，他不过是咎由自取罢了。这威力真是太可怕了。罗峰由我亲自解决，其他人追杀余党，一个不留。是，司马大人。司马大公因丧子之仇而盯上了他，这是个好机会。就是这里，森罗万象分身阵启动。变！罗峰，哪里逃？算是为我而报。什么？司马行空妄图杀人夺宝，落的那个下场，不过是他咎由自取。司马踏空，凭你是杀不了我的。什么？这是幻想！让我中招，肯定是高阶阵法。区区地球未灭的下等贱民，也敢反抗司马家？找死！父子俩果然都是一样的垃圾。这可是我至今为止仅炼制成功了一次的3阶阵器，能制造极大范围的幻想，以及使用者的无限分身。毛云岭的禁区，听风楼的情报中有过相关记录。太好了，那他能否干掉桎梏境7重？可以，那里相传是松州最可怕的禁区，那司马家肯定也知道。我觉得他们不会轻易接近的。无妨，先前在神女城没能用上的阵法，这次定能派上用场。魔云岭将成为司马踏空的葬身之地。给我破！哼，用小小的阵法困住一时又有何用？不过是徒劳。足够了，变势成精，居然还想偷袭！凭你的攻击，根本伤不了我。这一次，我的目标可不是你。什么？这是怎么会突然出现在这里？难道这都是幻术？该死！娘啊，你陪葬！住！傲心大盾。这是祭文武器，幸亏我反应及时，差点被他的临死反扑打中。这武器既然是司马踏空的保命之物，那肯定是个好东西，我就不客气了。老大，解决了吗？多亏了这吃人的沼泽，
你们那边情况如何？这禁区底下究竟是什么？桎梏境7重都毫无招架之力，真是太可怕了。都解决了，戴尔他们分散并重创了追兵，我也顺利引出并解决了在宝物上留下标记的墨宗长老。很好，咱们的目的已经达到，此地不宜久留，通知其他人撤退。是，老大。文兵，文兵根据气文威力分为低阶、高阶、超凡、秘宝以及神话5大级别，而神子此次得到的正是司马家传说中的超凡文兵，应是用来防御您的上古禁术的。原来如此，幸好计划顺利，还捡了个宝贝。姐姐，他们回来了，太好了！阎罗，罗刹，我回来了，一切顺利。你回来就好，但下次还可能有更强的追兵，我们得做好防备。现在追兵一时很难再追上来，不过这个地方我们也不能久留了，咱们得再找个藏身之处，好炼制异兽丹。你回来就好，但下次还可能有更强的追兵，我们得做好防备。现在追兵一时很难再追上来，不过这个地方我们也不能久留了，咱们得再找个藏身之处，好炼制异兽丹。神子，我们不离开松州了吗？不仅不离开，我们还要变守为攻，或许咱们能一举拿下整个松州。经此一战，我可以确定，若是突破到桎梏境第5重，我未必不能与桎梏境7重一战。拿下松州！什么？老三失踪了？是的，但我们在魔云岭禁区附近发现了战斗的痕迹。难道老三被禁区？他怎么可能会犯这种错？去地球武者呢？墨宗的标记被抹除，我们暂时失去了他们的行踪。该死！立刻向整个松州发布通缉，不惜一切代价追杀罗峰一行人，这群人一个都不能放过。是，城主大人。这就是最后一步了。好浓郁的灵气，阎罗成功了。多亏了从八宗那里抢到的天才地宝，这次一共炼制了25颗异兽丹。这么多，太好了！我这就去通知其他人。不知这异兽丹究竟能令我们增长多少战力呢？成功了，桎梏境5重。阎罗，我也突破到了桎梏境第3重了，这丹药真是神奇！我突破到桎梏境第3重了。我也是。我已经到了桎梏境第3重巅峰，风哥真是太牛了！所有人都突破了，这异兽丹果然有效。大家再各自拿一枚桎梏丹，看来这些丹药对大耳的效果最佳。圣子出事了！怎么了？按您的吩咐，我拿着追踪丹去与莫元雾会合，但发现他遇上了麻烦。什么？莫元雾在皇城与一大势力欧普阁发生了冲突。所幸被灵阙大师救下，如今藏身在莲花峰。我记得师傅说过，当年欧普阁的人帮他逃过了墨宗的追杀，所以他要去报恩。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先别急，既然莫前辈与楚师兄他们在一起，暂时应该是安全的。峰哥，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我们去和莫前辈会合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谁会想到我们会藏在司马家的眼皮子底下呢？走，去皇城。是。清风楼的人会带判官与2位姑娘去藏身处。皇城这么大，恐怕有不少势力驻扎在此吧？是的，飞刀世家的欧普阁便是其中仅次于司马家的世家之一。原来如此。这里就是莲花峰。是的，莲花峰是松州唯一的佛教神山，此地存在着大量的阵法，几乎无法硬闯。难怪师兄他们会藏身在此，用追踪丹联络一下吧。师弟，果然是你们！异性已经突破至桎梏境第5重了，那儿和石月也突破了。师兄，你也突破到桎梏境第3重了呀？楚大哥，我师父还好吗？
他虽负了伤，但已无大碍。我这就带你们去见他。好浓郁的天地灵气，这里当真是一座神山。没想到这段时间内竟发生了这么多事，师弟，你果然变态啊！师兄，你过奖了。师傅，大耳，没想到你们这么快就来了。你突破了？是啊，多亏了风哥。莫前辈，平安无事就好。莫前辈，师兄，我有东西要送给你们。陟骨丹和遮天神雕内丹炼制的异兽丹，果然不凡。竟是这么珍贵的丹药，罗峰，多谢了。不必言谢，这份礼物应能助你们再挣断一道枷锁。对了，师傅，你究竟遇上什么麻烦了？为什么会被欧普格追杀？不必言谢，这份礼物应能助你们再挣断一道枷锁。对了，师傅，你究竟遇上什么麻烦了？为什么会被欧普格追杀？我到此地后得知，当年帮助我的欧普阁副阁主史长风大哥下落不明，于是便前去调查，结果发现竟是新任阁主史长泰为了夺位而下的手，其他竞争对手大都也被他暗中除掉了，而长风大哥则被关押在九绝峰。我前去营救失败，幸亏得到了灵觉大师相救。原来如此，莫前辈，欧普阁的实力如何？史长泰为陟骨境五重，而最强的是排名松州最强榜第7的石染，是陟骨境6重。这倒是个练手的好机会。莫前辈，我帮你去救长风前辈，今晚就行动。若是你们兄弟几人与我联手，再加上灵觉大师相助，确实可以。不，就我们2个人足矣。2个人？该死，这家伙怎么拷打都不松口。老阁主只将飞刀传承给了他，无论如何都必须要逼问出来。我是绝对不会将欧普阁的至宝交给你们这群屠戮同门的卑鄙小人的。我先砍了你所有的手指，看你能嘴硬到什么时候。怎么回事？哦，2个陟骨境都在啊，正好一锅端了。长风大哥，我来救你了。莫前辈，那个陟骨境6重的交给我。没问题。莫兄弟，你不该来呀！原来是你！哼，前提让你侥幸跑了，这么快伤就好了？还叫来一个陟骨境5重的援兵，呵呵，一起来送死罢了。哼，飞刀正好我也会点皮毛，不如我们来比一比。嘿嘿，小子，就凭你接下老夫几刀？雷轰击，这功法好像在哪里听说过。你是司马家悬赏令上的罗峰？不错，我也是送你下地狱的阎罗王。该死，皓月飞刀阵，是成精。大长老，这怎么可能？今日我们就要为长风大哥讨回公道。我说了，拿下欧普阁，我们2人足矣。别过来！陟骨境6重果然已经无法对我造成太大的危险了。再服用一颗异兽丹，我应该就能达到陟骨境5重巅峰了。长风大哥，抱歉，我来晚了。不，多亏了你们出手，没想到你们居然击败了史长泰和史然。长风大哥，这一切都是他的功劳。我来为你介绍一下，这是罗峰。见过史前辈，我们是特意来助你夺回欧普阁的。2位兄弟，你们是我和欧普阁的大恩人呐，这份恩情日后我一定会报答的。一切都很顺利啊，欧普阁已回到了长风大哥的手中了。欧普阁的飞刀功法很强，日后也是个不错的盟友。罗峰，你们终于回来了，贫僧已恭候多时了。灵觉大师，您找我有什么事吗？
三皇子传讯，备了礼物送给你，请随贫僧来。礼物？灵觉大师，这里是？此处是莲花峰的传承地之一，莲花池的所在地。若能得到莲花池的认可，即可净灵魂、速体魄。原来如此，这可真是份大礼呀！三皇子用了3天的时间才完成洗礼，而你拥有万佛金身，必会更快。那么，祝你好运。好的，多谢大师。好浓郁的生命能量，这是修炼万佛金身的绝佳机会。那是什么？居然在吸收万佛金身和莲花池的力量。情况不对。那是什么？居然在吸收万佛金身和莲花池的力量。情况不对。它怎么朝我飞过来了？这手感是个石头，这究竟是什么东西啊？莲花池的能量全被它吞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还是赶紧通知灵觉大师吧。贫僧也不知这奇石的来历，它应是与佛门有关的某种秘宝。那该如何处理它？很可惜，我还没来得及吸收多少莲花池的传承。贫僧要调查一下古卷，不过它应是与你有缘，才会突然现世，就暂且由你保管吧。好吧。阿弥陀佛。这下莲花池得耗费数年才能恢复了。对了，灵觉大师，我想请您帮个忙。请讲。我如今已经足够强大，是时候杀回洛神殿了。什么？我同意。洛神殿肯定想不到我们这么快就赶去救人，正好可以打他们个措手不及。而且咱们现在已经今非昔比了，一定可以一雪前耻。我也去。越早救出依兰妹妹越好。好，虽然莫前辈要留在乌普阁帮忙，但灵觉大师和楚师兄会协助我们。等我做好万全的计划，我们就立刻出发。好。谁？罗刹，是我。没想到你竟敢回来救人，能查出关押九天玄女的房间，你也算是有些本事。紫烟仙子，你竟假扮罗刹在此，就为了引我上钩？不错，一切都在店主的掌控之中，这次你逃不掉了。我既然敢来，就自然胜券在握。五雷轰顶！怎么可能？他的修为居然增长了这么多！紫烟仙子，罗刹在哪里？我的任务只是拖住你片刻，从你现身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已经传讯给了店主。罗峰，你竟然敢来送死！若神殿殿主天玉雪，突破5重又如何？你以为你能从我手中逃走？今日本店主定要用你的命血祭2店主！翻江倒海！店主，不好了，殿中各处都出现了入侵者。什么？你不会以为我是一个人来的吧？没了你，洛神殿是拦不住我的同伴的。他们定能找到罗刹。狡猾的小子，竟然把自己当成诱饵！这只桎梏近5重，竟然如此难缠！天玉雪，别把我逼急了。我能杀了那只大鸟，自然也能让你无法全身而退。罗峰，你当真以为本店主会给你可乘之机？把他带过来。罗刹，
你的目的是他，那本店主自然得亲自看押。罗峰，选吧，是你死，还是他死？你冲我来便是，别伤害他。真是情深意重啊！那本店主成全你。别怕，既然我找到了你，就一定不会让你有事的。死期将至，还在胡言乱语，真是可笑！银龙七变，五雷轰顶，阎罗，我们来了！另一个九天玄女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洛神殿殿主得罪了。林居，糟了，一时分了神，完全没有察觉到他。然了，然了，你没事吧？罗峰，你真的来救我了？是我来晚了，但你要相信，我绝不会扔下你的。当心！真是难缠呐！原来这九天玄女是假的。罗峰，本店主当真是小看你了，但你们是逃不掉的。原来这九天玄女是假的。罗峰，本店主当真是小看你了，但你们是逃不掉的。罢了，将他们全部抓住便是。是吗？上一次险些栽在你们手里，你觉得这一次我不会准备好退路吗？叶兰妹妹，快走！阵旗不好，快启动护电大阵！太迟了，森罗万象飞神阵！这是什么？别慌，这不过是幻想。天域雪，恕不奉陪了。是真是假，你真的分辨得清吗？休想逃！这又是怎么回事？天主，不好了！殿内四处发生了爆炸，浮世幻象。什么？峰哥，太好了，你们成功救出千同学了。所有人都到齐了。幸好一切顺利，也算是有惊无险了。为了救我，大家冒了这么大的风险，真的非常感谢你们。依兰妹妹，一切本是因我而起，该道谢的是我。是呀，多亏了你，我们姐妹才能团聚，这都是应该的。大家都是同伴，不必言谢。说的没错。听风楼提供的炸弹威力不错。呵呵，我可是把所有的炸弹都用上了，真是痛快。这下洛神殿自顾不暇，无法再追击了。目的已达成，我们快走。好。店主，阵旗已尽数破坏，但爆炸一时还难以控制。所有人全力灭火，减小损失。是。竟然敢让洛神殿遭遇此等奇耻大辱！你等着，我定要让你们所有人都死无可生之地！你们这就要走啊？是啊，灵觉大师要带我去另一处传承地，不过我已经和师弟约好在梓州会合了。梓州？梓州天空城是紫神宫所在地，东方最繁华之地。我们能搜集更多天域境地的情报，还要打听我们师父的消息。原来如此，看来又有的忙了。我们迟早会让地狱战队和龙宫之民响彻整个天域境地。没错。唉，先传开的恐怕是你们闯祸和惹麻烦的名声吧。不知道姐姐他们谈得怎么样了？依兰妹妹，这段时间你受苦了，今天就好好休息吧。玉儿，这是你让我去找店家做的药膳，让兰兰趁热喝了吧。依兰妹妹就交给我，你先出去吧，我和她要单独聊聊。可是……哎呀，回你的房间去，不准偷听。哎呦，知道了。他们究竟要聊些什么呀？是我不能听的？
怎么感觉背后突然凉飕飕的？各位，我们子州见。好，师兄，一路顺风，保重。咱们也准备出发吧？不急，还是要再规划一下路线。说起来，月儿昨晚没回房，应该是在兰兰房间过夜了吧？可恶啊！好想知道他们都聊了啥。你是罗峰？嗯，真的是你，在下沧州战天下，之前在洛神殿擂台赛曾与你一战。是你？这几个人都是陟古井，难道是司马家或者洛神殿派来的追兵？不，我只是路过，能在此遇到罗兄也是缘分，一起喝一杯如何？我请客。战家与松州势力并无来往，我只是途经神女城，看到了比武招亲，就想着试试，说不定可以讨个漂亮老婆。结果被罗兄一招击败，不过也是输得心服口服啊。在那之后，在下还听闻罗兄将松州闹得天翻地覆，真是不得了啊！峰哥就是这么猛，看来老大的迷弟又多了一个。过奖了。峰哥就是这么猛，看来老大的迷弟又多了一个。过奖了。对了，罗兄，你可曾听闻近日有一匹金血天马现身金河州出云山脉？传闻是被那里的某种至宝所吸引。那是什么？哎，老大，我记得天域志的异兽榜上有天马的记录，此马以速度见长，不过排名不高。不错，但金血天马是罕见的变异种天马，速度更快，且传闻其血液能炼制一种无上灵丹，能治百病，抗万毒。若是能服下它的内丹，更是能获得金血天马的速度秘法。这可当真是样好东西啊！确实，再加上秘宝，定会引来很多人争抢吧。看来这才是战兄此行的目的。不过战兄突然提及此事，莫不是想拉我入伙？正是，若有罗兄相助，此事必定十拿九稳。届时所得之物咱们平分，我绝不会亏待罗兄，如何？峰哥，出云山脉正好在去子州的路上，考虑一下。老大，此事可以和听风楼的探子核实一下，若是真的，我觉得可以一试。战兄是个爽快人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好，来喝酒，干！这金血天马居然引来了这么多人。不必担心，我之前放出的探子来报，至今还无人能捉到金血天马。我去，这么多人都不行，这玩意儿得跑得多快啊！这山脉深处似乎有很强大的阵法气息。是的，据说一些神山有着天然的场域阵法，被阵法大师加以改造后，可发挥出巨大的能量。贵之阵法加上天马行踪诡秘，所以想要成功非常困难。原来如此，我对阵法略知一二，不如就由我先去探探路吧。罗兄竟懂阵法，真是太厉害了！那在下先带其他人去营地整顿，等罗兄的好消息。阎罗，你注意安全，早点回来。放心吧，判官、大儿，你们守着罗刹他们。没问题。我去就回。韩大师，你可是金河镇最有名望的阵法师，此次就有劳你了。请司马大少爷和司马二当家放心，韩某定当竭尽全力。那金血天马和秘宝，我司马家要定了。怎么了？是三叔的超凡文兵的气息。二爷，快随我来。越往前，阵法的气息越强，恐怕金血天马就藏身在此处的某地。一味的搜寻也不是办法，有没有办法逼他现身呢？大盾，我行大盾都未能完全躲开这攻击，不过幸好从司马家那儿获得的文兵防御力够强。居然是你，二爷，他就是被我们司马家通缉的那个罗峰。什么？就是你！不仅杀害了行空，还害我三弟行踪不明。如今他的文兵还在你手中，说，我三弟在哪儿？
你们当真不知道他在哪儿？魔云岭禁区留下的痕迹还不足以证明吗？一个桎梏境7重，一个桎梏境5重，不好对付啊！三爷爷居然真的被禁区！该死，罗峰，我定要将你千刀万剐！拿命来！这里不是主流之地，还是先撤为好。你以为有那件文兵就能保你不死？罗峰，又是一件丑乱文兵。阵法，我的阵法牢不可破，无法逃脱的。韩大师做得好，罗峰，受死吧！哼，区区2阶阵法也想困住我？呵，什么？哪对？居然让他跑了！司马二当家，此子如此轻易就破开我的阵法，定是持有顶级阵法秘籍。什么？绝不能让他进入出云山脉的场域阵法中，否则后患无穷。绝不能让他进入出云山脉的场域阵法中，否则后患无穷。韩大师，当心！这个阵法是威胁太大，必须让他失去战斗力。什么？唯一的机会已经用掉了，剩下那个家伙是桎梏境7重，该撤了。罗峰，你竟敢伤贺云，居然没有逃走！这小子的胆量和心性真是太可怕了。这次算他好运，再敢追上来，我必让你们后悔。阵法，该死！贺云，你可有受伤？二爷爷，我没事，多亏了爷爷给的文兵。那就好，没想到那罗峰居然还能使用阵法，果真不好对付。难怪修为远高于他的三弟会栽在他手里。二爷爷，他的手段太诡异了，必须尽快除掉他，否则后患无穷啊！他跑不了的，乌云山脉就是他的葬身之地。我们先回去组织人手，只要围住此处森林，罗峰便无处可逃。听二爷爷的。我们走。不知道那家伙追上来没有？桎梏境7重，太棘手了。若是我能突破到桎梏境6重，就无需怕他了。人类，我知道能让你突破的方法。这是惊险天马，他怎么主动现身了？我们看到了刚才的战斗，你是目前出现过的最强的阵法师。这只白鹤居然是桎梏境7重。我们可以帮你摆脱困境，来做个交易吧。什么？看他们的样子，似乎没有恶意，姑且跟他们去看看吧。这里是森林最深处的一个高阶奇阵，我的妻儿误入了其中。此阵克制异兽，若你能救出我的妻儿，我会送你一颗神浆果作为报答。人类，你可有把握？原来如此，我可以一试。我在天域志上看过，那神浆果确实是能让我突破到桎梏境第6重的宝贝。好，这是神浆果果树的树枝，拿着它，我的妻儿就会相信你。这阵法正好在阵传之中看到过，我勉强能应对。这么轻松就进去了？先前抓来的阵法师就没一个能行的。总算有希望了，一切就拜托这个人类了。据书上记载，此劫较为镇兽印，不但能压制气息和修为，而且越往深处阵法越强。找到了，阵法师。别害怕，我是受你们的家人所托来救你们的。是爸爸的气息。人类，你能破了此阵吗？再等一下，我马上救你们出来。还没有找到金血天马的踪影，会不会已经逃走了？金血天马还在迷雾森林内。司马二当家，咦，司马少爷怎么受伤了？我们本已找到金血天马，但遭到罗峰的伏击，没能抓到天马。什么？罗峰
不就是近日传得沸沸扬扬的那个？松州可是被他搅了个天翻地覆呀！他也盯上了金血天马，金血天马恐怕已经落入了他的手中，所以司马家想恳请在场各位一起出手，围杀罗峰。杀了罗峰，抢回金血天马。另外，既然罗峰在这里，那么他的那些同党也定在附近，大家仔细搜索，这次定要将他们一网打尽。这下麻烦大了。这边。爸爸，太好了，你们平安无事。人类，真的非常感谢你，幸不辱命。那该轮到我们兑现诺言了。这就是神浆果，我们正是为了它才来迷雾森林的。原来它生长在迷雾森林里，看来这森林深处确实有不少宝贝。人类，我们要离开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罗峰，外面有很多人在搜寻你们的下落，千万要当心。罗峰，今日的恩情我们不会忘，日后有缘再见。事不宜迟，我要立刻突破第6道枷锁。事不宜迟，我要立刻突破第6道枷锁。我本就是5重巅峰，离第6重只是一步之遥。吃下这个，定能一举突破。好庞大的能量！什么？司马家居然找上来了！我们要尽快找到阎罗。不，我们必须立刻转移。司马家可能很快就会找到这里。有偷袭！罗刹姐，你们还好吗？我们没事。果然如二爷爷所料，你们这些同党也在这里。该死，是司马鹤云！拿下他们！是。这么多名桎梏劲五仇，和他们拼了！你们说，若是我将你们全抓住，然后挂在这里，罗峰会来送死吗？这么快就突破了，神浆果真是好宝贝。日后有机会，定要再来寻一下。这力量桎梏境7重，哪里逃？还有其他人，可恶！这都能躲过去，小子，你果然有点东西。没想到是个讨人喜欢的小弟弟，有点奇怪呀。你不是说他只有桎梏境5重吗？司马二当家，他居然突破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居然叫来了4个桎梏境7重的帮手，司马家真是看得起我呀！小子，金血天马在哪儿？那是我的东西。他们怎么知道我见过金血天马？哼，恐怕是司马家骗了他们，目的是让我变成众矢之的。被这么多个7重强者围攻，我不信你还能活下来。小弟弟身上的宝贝似乎不少啊。这些宝物都是我们兄弟俩的。五行大盾，得想办法逐一击破他们才行。金血天马的内丹在这里，你们抢去吧。内丹，这个盒子里确实有很浓郁的灵力，快追！那是假的，别让他跑了！妖姬，你干什么？该死！不知道大家情况怎么样了？若是现在跟他们会合，恐怕会把他们卷进来。是刚刚的蝴蝶。小弟弟，怎么这么急着走呢？姐姐可是很想好好陪你玩玩呢。我并没有见过金血天马，司马家骗了你们。是吗？那还真是可惜。不过你比金血天马更有吸引力，你的阵法、功法还有丹药都是我的了，成为古蝶的新傀儡吧。真是可惜。什么？你的蛊毒对我不起作用。这怎么可能？一般的桎梏境7重都得畏惧我的蛊毒3分，更何况区区一个6重。五雷轰顶！小子，
你乖乖听话，还能少受点罪。他居然有这么强的耐毒性，我去，这么多，嘿嘿，可惜对我还是不起作用。连毒针也不起作用，该死，只能让其他人来对付他了。在先行术！啊！可恶，这又是什么攻击？为什么一个至固境6重能破得了我的防御？还想跑？小弟弟，放过我吧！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哦，什么都可以？对，你想对我做什么都可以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去死吧！居然用手抓！我的心头血可是制毒之物，你一个至固境6重，必死无疑。虽然用了之后我会非常虚弱，但只要能干掉他，我就猜到你还有保命的后手，这可是好东西，我就收着了。居然能让我感觉到疼痛，这是我遇到过的最厉害的毒了。怎么可能？失算了，这家伙这是回礼，他就是毒的克星。这是回礼，他就是毒的克星。雷轰顶，勾引我？我能看上你这种姿色的人啊？这些毒蝴蝶还跟着我，难道是那血针的缘故？正好可以利用一下。居然用至固丹骗我，被那妖女抢先一步去追罗峰了。那妖女太毒，那小子完蛋了。你们别小看罗峰，他可不是善茬。说的没错。那女人已经被我解决了，该轮到你们了。罗峰，你居然敢回来送死！3位，我们一起拿下他。那妖女竟真的失手了，这小子很诡异，不知道还藏了什么手段。他们产生了顾忌，自然就不愿意冲在前头了。你们畏畏缩缩什么？我们4个至固境7重，还怕他一个6重不成？森林里怎么会有强风？既然你们不出手，那就让我来吧。无风幻雨！什么？这是什么功法？该死！别散开了！迟了！罗峰，你以为你会是我的对手吗？果然厉害！别看戏了，快随我杀了罗峰！司马家定要重谢。罢了，若是真让这小子活着离开，日后他和司马家都得找我麻烦。说的对，我们得罪不起司马家，赶紧杀了罗峰，破了这功法。雷轰顶！一个功法叠加在一起，竟可以抗衡7重，不能让此子再成长下去！受死吧，罗峰！司马二当家，我们来助你！罗峰，拿命来！还我们！先拉开距离，想逃？3江倒海！绝学开山斩！小子，到此为止了！4图6臂，雷轰顶，吸尘机，回死挣扎！怎么可能？总算解决了一个。破绽！大家一起上！陈德将太大意了，居然正面去接那小子的拼死一击。周围的诡异功法开始消失了，这小子已是强弩之末了。快上！怎么回事？蝴蝶的毒总算起效了。这毒素还挺好用的嘛。无风幻雨，他居然运用了妖女的毒，该死，被算计了。你们不会真的以为我没有把握还会回来吧？罗峰，别高兴得太早。幸好我有防备那些蛊蝶，吸入的毒很少。
还有，若不是其他人逼出了你所有的手段，还真的很难杀了你。是时候结束了。是完了，死到临头还怎样？这到底是什么文兵？且老东西，还没完呢！不好，结束了！该死的小子，垂死挣扎，死到临头，文兵没了先前的威力，你的最后一击也不过如此了。让你失望了。其实九黎圣刀的攻击不过是幌子罢了。什么？是妖姬的！哦，我的内力消耗太多，已经无法抵挡剧毒了。你太过谨慎，要找到晋升的机会真是不容易。司马家不会放过。安息吧。快，然儿，别生着那3个美人儿，本少爷要抓活的。是，司马鹤云，这无耻之徒！战家的，别忘了，你还在司马家的地盘上，你们的命都握在我手里。哼，敢动我你就试试。啊，那是司马家的地盘，那你可就大错特错了。都在阎罗王的地盘上。什么？大少爷，危险！阎罗，太好了，你平安无事。老大，峰哥，罗峰，你怎么会拿着二爷爷的文兵？下去问他吧。这怎么可能？二当家可是联合了4名七虫一起去围剿他的。难道是因为森林深处的阵法？二爷他们现在在哪儿？我们马上就能团聚了。别杀我！我可是死神宫的人。你要是杀了我，地球也得完蛋。什么？司马家已经决定攻占地球，毁了你们的位面。司马家居然要对地球动手！啥？地球？到底怎么回事？从实招来！这是洛神殿的主意。洛神殿要和司马家联手攻占地球，要让你的家乡彻底化为人间地狱。什么？你们这群畜生，卑鄙！这对地球而言会是灭顶之灾。你们是要以地球作为要挟来对付我？不只是为了对付你，还有为了得到刀神传承。刀神？我听说过刀神的事，那是过去凌天榜前100的超级强者，但不知因什么事而突然陨落了。好，刀神陨落后，只留下了3块血玉佩，传闻其中1枚就在司马家手中。这么说，还有1块在洛神殿，不知这种强者和地球有什么关联？没错，最后1块在云州天门宗，天域血还借此拉拢了天门宗，3大势力联手要覆灭地球，轻而易举。司马家若敢动地球，我就先宰了你！天域雪这女人真是歹毒，下次再遇上，绝对不能放过她。打开大范围通道还需要时间筹备，你们用我做人质，爷爷一定会暂停行动的。判官，立刻和听风楼联络，核实他说的话。如果是真的，让他写一封血书送去司马家。是，老大。你这个卑鄙小人，落到我们手里了吧？先打个半死不活再说。阎罗，司马鹤云最多只能算是缓兵之计，天域雪和司马家绝不会因他而停手的。若想阻止这场灭顶之灾，必须得到能凌驾于他们之上的力量。我有个提议，罗兄，你同我去参加紫神宫的考核吧。紫神宫3大王级势力之一，没错，
死神宫统领整个东方地域，而其麾下的白衣军更是号称最强军团。只要成为死神宫的真传弟子，获得白衣军天人统领的资格，死神宫就会派兵庇护你的家乡。若是能得到紫神宫的庇护，那地球的危机确实能迎刃而解。战兄，情况紧急，要如何通过考核？以罗兄的资质，想加入紫神宫并不难，但白衣军皆为6重强者，想要当上统领，你需要达到桎梏境8重。8重！阎罗，这是目前唯一可以永绝后患的方法。罗峰，你一定能做到的。可这个办法需要时间，若他们突袭地球，而我不在的话，罗兄放心，低位面有空间阵法限制，所有武者前往低位面后，修为都会被压制在4重以下。若是如此，我们几人都有一战之力。师傅和欧普格也定会出手，况且还有听风楼相助，司马家一时半会抓不到我们的。老大，你就放心吧。好吧，那就拜托你们了，我一定会成为紫神宫统领，尽快赶回来的。我也会派人协助。罗兄今日一战，足以证明你定会前途无量。战家作为沧州最强势力，愿与你结盟。多谢战兄，这份恩情日后我定会加倍奉还。二弟他也。家主大人，我们已经核实了，其他4位7重强者皆已陨落。不过是一个刚突破至6重的小毛孩，怎敢如此嚣张？家主，大少爷成了人质，那洛神殿那边，罗素天月雪，计划退后，召集所有人，惜一切代价把罗峰和他的同党给我找出来。是。那就是东方最强军团白衣军。罗兄，在规定时间内通过落马平原便是考核的第一关，不过我们拥有紫神令，可以免去这关。原来如此，是持有紫神令的武者，报上名来。沧州战家战天下。多谢。你呢？地球罗峰。罗峰，2天前在出云山脉击杀5名桎梏境7重的那个罗峰。是我。这消息都已经传到这里了。可不止这里，昨天刚更新的天域志记录了此事，你已一战成名。总之，提前欢迎你加入紫神宫。我叫杨航，日后有机会交个朋友。好的，杨航前辈。天啊，就是他！居然真的只有6重，真是个怪物啊！若是他加入了紫神宫，司马家和洛神殿就要难办喽。一路奔波，终于可以休息下了。落马平原竟是些高阶异兽，害得我差点命都没了。好在总算是平安抵达落日城了。据说落日城的城墙由异兽精血浇筑，高阶阵师加持，桎梏境8重以下都休想在城墙上留下痕迹。没想到这落日城如此坚固。落日城可是被誉为紫州的屏障，东方屹立不倒的传奇。嘿嘿，屹立不倒。若落日城无法攻陷，那么楚王朝是如何覆灭的呢？楚王朝覆灭？当年镇守落日城的可是天龙军呐。楚王朝的事可是禁忌，且鲜有人知。没想到这里居然还有人提及。罗兄，今天真是个不错的日子，是吧，小子？前辈果然并非凡人，晚辈只是想打听一下楚王朝之事。你终究还是来了呀，罗峰。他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自己。好厉害的灵魂影杀阵！哦，没想到你还懂阵法。略知一二，想必这些人也是司马家的爪牙。晚辈本想着之后再收拾。有劳前辈了，
不过前辈为何要帮我呢？举手之劳罢了。背负七星之子，究竟是顺应天意，还是逆天改命呢？你怎么会知道？等等，前辈！这一切都是命啊！哈哈哈哈哈！这片梧桐林内到处都是阵法，看来这是一场考验。仅凭几个阵法可是拦不住我的，那就让我来闯一闯吧。太离谱了，到处都是高阶阵法，而且千变万化，互相配合，一环接一环。好几年没人能闯到这里了，还是在这么短的时间内。前辈，晚辈可是通过考验了。九痴真是收了个好徒弟呀！前辈果然认识我师傅，您究竟是谁？36魔九痴，我正是你的大师伯燕三师。大师伯？当年九痴身负重伤，修为大损，只能藏身于地球，等着重返天域境地的一天。我师傅回来究竟是为了什么？你现在知道也没用，你比他预料的来得早了很多呀。我师傅回来究竟是为了什么？你现在知道也没用，你比他预料的来得早了很多呀。可是，这恐怕也与我父母有关。小子，别急，你还有时间。不过你师父要你记住一句话：远离楚王朝。什么？可是师父和师兄明明是楚王朝的人呐！唉，如今楚王朝已是禁忌，若九痴能平安回来，他自会告知你一切。原来罗兄是遇到故人了，我还纳闷你怎么上这么久的茅厕啊！总之，我这几日要暂留此处，明日战兄先行一步前往紫神宫吧。也行，离考核仅有半个月时间了，罗兄可别迟到了。好。说什么教导我阵法，不就是把我扔进阵法里挨揍吗？阎罗，啥？这也太犯规了！我有点冷，怎么办？这谁能抵挡得住啊？那我来抱抱你。小子，这点幻象都顶不住，你还嫩得很呐！你行你上。终于成功了。不错，虽说距离真正的阵法大师还差得远，不过你的进步也算得上一日千里了。是，还要多谢大师伯赠予的这天龙阵阵旗。虽说只是缩小版，但这也是我第一次接触到7阶杀阵。多一个保命手段也好，你此番前往紫神宫还是要多加小心呐。是，这次行程紧张，日后我一定会再来拜访大师伯，好生学习阵法之道。好啊，老夫等着你。这就是东方第一城天空城。如大师伯所说，此处的阵法出自当时最强的8阶阵法师之手。罗兄，你总算来了。罗兄来的正是时候，城内南边正有大型集市开摊，据说有不少好东西，咱们一起去看看。好啊。果然到处都是宝贝，罗兄，看上什么尽管说，我送你。那就多谢战兄了。老人家，这个多少钱？50枚下品晶石。罗兄何必客气，是卖这种小玩意儿。战兄和老板都误会了，我问的是那个石盒。啥？哦，那老夫搞错了，这个石盒要50枚极品晶石。啥？50枚也不是不可以，不过我得确认一下盒子上面的气纹。气纹？终于遇到一个有眼光的了。老夫乃紫神宫36长老之一丁富宇，小子，
你愿意做我的真传弟子吗？居然是紫神宫长老！紫神宫公主之下是7位副公主，之后便是36位长老了。考核还没开始就有长老要收徒了。卢兄，若是被收为真传弟子，你不但可以越过考核，还能直接加入白衣军。哦，等等，那人不是罗峰吗？罗峰，小子，真传弟子的地位可非寻常弟子可比。只要你加入我醉龙峰，你这长老之末的小地盘，只会耽误这位天纵之才。千洞峰才是更配得上他的去处。不，我万华峰更合适他。是鼎鼎大名的庞州长老和石山长老。我就说丁富宇这个名字有点陌生，原来是排名垫底的。我记得醉龙峰好像连普通弟子都没有多少吧？罗峰，我是排行第7的长老庞州，希望你能加入我的门下。我是排老9的石山，不差他多少的，来我这吧。不行，这人是我先看上的，这小子识得气文。整个紫神宫只有我醉龙峰能教导文道。文道？哈哈哈哈！你还没死心呢。文道早已失传，你浪费10几年，连低阶气文都解不开，还怎么教人？你们……所以罗峰是不可能选你的。丁富宇长老，我对气文很感兴趣，原来与阵法不同，当前还无人掌握气文之道啊。丁富宇长老，我对气文很感兴趣，原来与阵法不同，当前还无人掌握气文之道啊。真的？啊，罗峰，你可要想清楚，文道根本不存在。我们能给你的资源可比他强数10倍啊！多谢2位长老的好意，我与丁长老有缘，所以我愿意做他的弟子。哈，有眼光！走吧，随我去醉龙峰。是，师傅。况且弟子少的话，能免去同门竞争，倒也省了不少事。战兄，那么我就先行一步了。好，待我通过考核，再去找你喝酒。这传说中的罗峰竟然这么蠢，真是自毁前程。唉，这么好的苗子，居然选了醉龙峰，真是可惜了呀。他很快就会后悔的。那就是4大王级势力之一的紫神宫，真是太壮观了。紫神宫的每一位长老都掌管着一座神山，日后你就在此修行。这醉龙峰看上去环境也不错呀。不，那里才是醉龙峰。跟其他的山好像差距有点大呀。为师一心研究文道，疏于打理神山，再加上分配到的资源较少。无妨，待日后文道有了成果，醉龙峰定会成为紫神宫第1峰。是，也罢，有了醉龙峰的掩护，我正好可以好好研究下气文。前面就是你住的地方。爷爷，你又跑哪儿去了？他是爷爷新收的弟子，罗峰，他是丁香，你的师姐。见过师姐。哈，原来是小师弟罗峰，你怎么会来醉龙峰？走错了吗？丫头，怎么说话呢？爷爷，你不知道吗？他可是今年新弟子中的黑马，在宋州一人杀了5名7重桎梏境的妖孽啊！啥？原来这丁长老真的不认识我呀。基本都是些低阶文兵，看来是失败的研究材料。我就奇怪庞州和石山怎么会跑来和我抢人，还以为是什么大家族的子弟。爷爷，你究竟是说了什么不切实际的话，才把他拐来的？胡说，他是与爷爷志同道合，自己愿意来的。什么？他相信文道？文道确实存在，若能掌握气文，那将是无与伦比的力量。说得太对了，我终于等到一个好托儿了。唉，又是一个天真的家伙。师傅，我想看看您的研究成果，可以吗？当然。我去。不应该呀。巨雨阵，这聚雨阵用的挺巧妙，
难怪其他长老那般贬低丁富宇，认为文道是天方夜谭。罗峰师弟，现在后悔还来得及哦。至少气文有了反应。况且失败是成功之母，气文确实非常难以掌控，稍有不慎，力量便会失控。即使有气文辅佐，我也得花点时间研究才行。徒儿，让为师再重新演示一遍，这次一定成。爷爷，这个月的地阶文兵已经快用完了，省着点儿。看来今天也还是老样子。哎，爷爷别研究了，快走吧，今天可是罗峰师弟的大日子。知道了，你们先走，我马上就到。罗峰师弟，紫神宫的考核已结束，今天将进行入门比武测试，你将代表醉龙峰参加。啊，只有我一个吗？醉龙峰在其他人眼中是紫神宫之耻，已经好几年没有新弟子了。说是我在测试中赢了所有人，以后就会有新弟子了吧？哎，除了你之外，可是还有23名其他长老的真传弟子和200多名普通弟子哦。醉龙峰会成为紫神宫第一峰的。啊，师弟。罗峰师弟，这次比试不能使用武器，最终成绩将决定你在紫神宫天骄榜的排行，还有你进入白衣军的地位。好，那我得认真一点了。嘿，醉重峰居然来新人了，也不知道是从哪儿哄来的傻子。好歹是来了个垫底的，不用担心成最后一名了。醉重峰除了浪费文兵，一无是处啊！醉龙峰的处境比我想的还要糟糕。醉龙峰弟子罗峰，那不是传闻中连斩5名7重的妖孽吗？他可是将松州闹得天翻地覆了，这种人怎么会去醉重峰啊？是醉龙峰，不论在哪里，虫始终是虫，龙终究是龙。好可怕的气势！师弟太帅了。入门测试大比正式开始，24名真传弟子两对战。罗峰师弟加油！今年的新人实力都还不错呀。嘿呦，丁福玉长老，今年总算见到你来参加大比了。醉龙峰总算招到新弟子了。今年有其他峰都不要的弟子？估计是以真传弟子为条件的吧。我那个新徒弟。下一站双子峰弟子姚琦对醉龙峰弟子罗峰。醉重峰的新人居然是传说中的罗峰，他怎么去了醉龙峰？他脑子有病吧？比试开始。一招就败了。醉龙峰罗峰胜。这么快？这罗峰当真是个怪物。哎呀，姚琦好歹是陟骨境6重啊！哇，师弟你太厉害了！乖乖还真挺强的，此子本该前途无量啊！留在醉龙峰当真屈才了呀！我紫神宫从不缺天才。贾刚，准备上场吧。听闻他有件极强的文兵，能力压7重，定是靠着气文之力与出云山的阵法。是，师父。眼下不能使用兵器，我倒要看看他还能有多强。第2轮最后一场，千洞峰弟子庞甲刚对醉龙峰弟子罗峰。罗峰，你能打败陟骨境7重，一定是凭借你的文兵武器吧？这次比试不能使用武器，你输定了，榜首必定是我的。等一下，长老，我们俩打完之后，剩下的6个人是不是还要打2、3轮？是的。你问这个是想？太麻烦了，让他们一起上吧，节省点时间。什么？不是吧？他要单挑剩下的所有人？虽说剩下的人里大多是6重，但庞甲刚可是7重巅峰啊，这也太离谱了！
小子，是在瞧不起人吗？你是觉得我赢不了你吗？你，各位意下如何？有魄力，我同意，应该会很有意思。第一次有弟子提出这种要求啊，这小子简直目中无人。那就这么办。紫神宫一向以实力说话，希望能看到一场久违的精彩比试。那么剩下的人一同上擂台，战至最后者胜。小子，你马上就会为你的狂妄后悔。废什么话，赶紧开始吧！什么？一起上！区区6人，虎雷轰顶！这是什么功法？从未听过这样的功法，将内力凝聚成雷电，真是不可思议。他这功法早在传言中听闻过了，今日一见，当真威力不凡。有此等特殊功法，再加上文兵，确实可与七重一战。我好像真的收了个不得了的徒弟呀！如此不堪一击，是这个。我不会输的！九天天眼，这可是我庞家的天阶绝学，以6重之力，绝不可能正面接下。这可是我庞家的天阶绝学，以6重之力，绝不可能正面接下。就用这招一决胜负吧。起身，天海，这不可能！你破绽百出。什么？不行大论，虎雷轰顶！比武结束，此届真传弟子榜首为醉龙峰罗峰。承让。天哪，太强了呀！不愧是登上过天域志的牛人啊！罗峰，哇，这龙峰真的出了一条龙。就算没有文兵，此子也足以力克7重，当真是个天才啊，前途无量。把他让给我吧，条件你随便提。丁长老，我越来越中意这小子了，你把他让给我，这龙峰这几年的文兵我都包了。可恶！不行，他是我的徒弟，谁也不给。接下来进行普通弟子的比试。原来战天下成为了石山门下的普通弟子了，也不错。师弟，恭喜你取得了比武榜首，并且进入了天骄榜。天骄榜，这是紫神宫实力排行前200的弟子排行榜。根据刚刚更新的榜单，哇，第39名，你可是前100之中唯一的6重。紫神宫果然藏龙卧虎，看来还是得尽快提升修为才行。对了，师姐，这次比赛我还得了40军功，那有何用？那是在白衣军中论功行赏的标准。爷爷在那，你问他更合适。你们聊吧，我先去把你获胜的好消息告诉其他人。哟，徒儿，徒儿，这可是醉龙峰第一次排在最前面，真是长脸啊！说吧，想要什么奖励？什么都可以吗？老夫从未在其他长老面前如此风光过，尽管提，只要为师能办到。师傅，可否让我成为白衣军千人统领？这倒真不是我能说的算的。白衣军一共有7支，由7名副公主掌握，麾下万人统领，绝大部分是长老，但我们大多只是挂个虚名。至于你想当白衣军千人统领，则是兼具实力与军功的各峰真传弟子。军功？此次大比我也得了40，远远不够，而且如今无战事，很难立下足够的军功，除非你能立下某种奇功，或献上什么珍宝，比如高阶文兵之类的。师傅，若是破解气文，能拿到多少军功？破解气文，
你若能办到，别说1000人，10000人统领都是囊中之物啊！是这么多。徒儿，你想象一下，若是能制作文兵，武装白衣军，天底下还有什么势力能与紫神宫抗衡？到时候你将成为紫神宫的座上宾。那好，就决定是他了。徒儿，你虽是武道天才，但破解气文仍难于登天呢。为师还是替你另想法子吧，尽管交给为师。破解高阶气文的确如此，但区区1阶文兵还是无需多少时日的。又炸了！这已是今早的第20次了。爷爷，这2天师弟几乎不吃不睡，消耗掉醉龙峰近1年的文兵存储量了。他如此迫切想当上1000人统领啊！我想想办法吧。总算是搞定了。徒儿，歇会吧，研究不能心急的。白衣军一事，师傅，我正准备去找你呢。你看，这不就是块普通的盾牌文兵吗？这上面的气纹去哪儿了？全部破解掉了，你检查一下。你破解掉的？这怎么可能？师傅若不信，我可以为你重新演示一遍。我总结了师傅的经验，尝试了许多种方法，都因能量失控而失败。偶然之下，我尝试了阵法的思路，以内力结印来控制气纹。其实是多亏了文传，我才能精确地掌握气纹结印之法。阵旗赋予阵法之力，而气纹赐予兵器之力。对呀，两者其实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是的，师傅，您看。天哪！这样就完成了。哇，天才呀！你真是1000年难得一遇的文道天才呀！师傅，虽然只是破解了1阶盾纹，但应该能证明文道的存在。即使只是1阶盾纹，它的结印也非常复杂，哪怕有文传指导，我也失败了上百次。为师研究了一辈子都没能得出的成果，你却用了短短3天就……师傅，那这是否能兑换足够的军功？当然，这已经是历史性的重大突破了。我这就去禀报天枢副公主。徒儿，在这等为师回来。是，若是能得到紫神宫的庇护，地球就有救了。等危机解除，我得先去和大家会合。你就是罗峰？是我。我奉鹅盘峰长老之命，请你速去一见，不得有误。鹅盘峰，不知长老找我所为何事？去了便知。若让长老久等，你我可都担待不起。好吧，多半又是想拉拢我的吧？随便应付一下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这大殿倒是比醉龙峰的气派多了。大师兄，罗峰已带到。哼，有客人已经恭候多时了。客人？小子，算让我抓到你了！你杀我兄弟，劫走我孙儿，此仇不共戴天！是司马金尊，他怎么会在这里？不明白是怎么回事吗？司马鹤云是我的师弟。什么？原来这是一场鸿门宴呢！司马家受鹅盘峰庇护，而你杀害多名司马家族人，且置我师弟生死不明，你小子该死！我可是醉龙峰的弟子，你们没有资格这么做。醉龙峰的人算什么？如今在鹅盘峰的地盘上，你的生死大权便掌握在我的手里。快把鹤云交出来！我若不能安然离开，你也别想再见到你孙子。该死，他们这是要先斩后奏。还敢嚣张！老夫已向地球位面发兵，待宰了你，老夫就去捉你的同伙。什么？
没了你，那些地球废物能撑多久？若不交出贺云，老夫让整个地球陪葬！行了，速速处决这个小子！来，找死！脑海！这是什么功法？雷轰井！这是什么诡异的功法？不好，他逃了！哼，无劳罢了。鹅盘风如此肆意妄为，肯定是瞒着紫神宫的。只要离开鹅盘风，我就能得救。站住！拦住他！剑气成精，挡我者死！可恶的小子！九离圣刀！什么？何处来的文兵？雷轰井！小匹夫，少不了你们司马家！三星神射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罗峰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我鹅盘峰杀人3名，只过境8处。杀了他！是，法德之手，受死吧！九离圣刀，这点力气吗？哼！生！小子，想反抗还差点！路他一击，我还对付不了3个8处，得设法逃走。后面！小子，你死到临头了！敢动鹅盘峰的弟子，是你自寻死路！敢动鹅盘峰的弟子，是你自寻死路！我这条命，阎王爷可不收！这小子居然还有力气反抗！小子，哪里走？五行大盾！人呢？想跑？嘿！要从3名8处手中逃走，果然有点难度。只能听了。呼风唤雨，骤击弄大点，说不定能引来救兵。什么？鹅盘峰的人带走了罗峰师弟？是的，说是长老召见。鹅盘峰的长老，我记得他好像收了司马家的。大师姐，快看，那好像是鹅盘峰的方向。一定是出事了，快去找我爷爷！救命啊！幻象，这小子居然会终结阵法，看来这是他最后的手段了。破了阵法，杀了他！是。翻江倒海，五雷轰顶！小心！那就是传闻中的刀形文兵了，当真是暴殄天物。幻象，这也是诱饵，那真身，去！天龙阵！什么？竟然是高阶杀阵！幸好不是完整的，我们快去助师兄脱困。那兵器是怎么回事？要来了！什么？一决生死吧！该死！凭我一人无法破开这阵法。死吧，师兄！不要再妄图挣扎！
罗峰，你敢动师兄，河盘风定将你碎尸万段！小子，我早说过，必死无疑！什么？师兄，这把刀怎么回来？要下地狱是你！下一个是谁？不可能！师兄被一个六重杀了。剩下的杀招还有点石成金和上古降神术，务必得同时干了他们2个。竟敢在鹅盘峰如此放肆！师傅，师兄被他杀了。是孤境9重，你竟敢杀我徒儿！你不仅让司马鹤云生死不明，如今还敢在鹅盘峰公然杀人，实乃罪上加罪！就让我来为子神宫斩了你这逆贼！到此为止了吗？不行，大家还在等着我回去，我不能死在这里。那是你，快走！金血天马！不好！畜生，哪里走？灵魂攻击！金血天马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以他的飞行速度，连我都无法追上。师傅，那白鹤也是罕见异兽，怎么会出手救一个人类？他们总要找个地方藏身，你们带人去追，必须找到罗峰。是。师傅，醉龙峰的长老闯进来了。什么？你们怎么会在这里？我们路过附近时，发现了你引动的异象，特劳感应到了你的气息。若不是这匹骏马执意要去查看，我才不会涉险进入紫神宫的领域。谢谢你们救了我，谢谢你们救了我。先前你救了我的家人，这次也算是报恩了。你那诡异的功法扰乱了紫神宫的结界阵法，我们才能勉强从缝隙中闯入，算你运气好。是，能拜托你们送我回地球。地球？那是什么地方？不知道，这小子伤势严重，得先疗伤。我们先回那里吧，那里是最好的藏身之所。好。我徒弟在哪儿？醉龙峰的长老不是个整天只会糟蹋文兵的无能老头吗？怎么会这么强？林富宇，你疯了！你把罗峰交出来！那逆贼杀了我徒弟，必须死！你这老匹夫，休想活！你敢！罗峰若是出事，整个鹅盘峰都得陪葬。住手！你们的争执就到此为止吧。天书副公主，您来的正好，请您替我做主啊！说，罗峰在哪？他刚刚被金血天马带走了。怎么回事？天书副公主不是站在我这一边的。金血天马，丁老，您冷静点。我刚刚追踪离开的那几道信息，确实是金血天马，他的速度太快，我跟丢了。不过这么看来，罗峰应该性命无忧。那可是掌握了文道的奇才呀，绝不能出事啊！什么？丁富宇研究了几10年都没一丝进展，一个小毛孩怎么可能？武林，你严重违反公规，从今日起剥夺长老身份，不得走出鹅盘峰半步，听候下一步处置。是，难道是真的？若是这样，我就彻底完了呀！丁老，你率领白衣军去找，务必要将罗峰安全带回来。好。可恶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绝不能让罗峰回来，他一定会回地球，必须了结他。
这里是出云山脉，有阵法的掩护，比较安全。原来如此。九黎圣刀这是？九黎圣刀竟然会进化，太不可思议了！难道是因为之前吸收了治过境8重强者的血？它果然是一把品阶极高的文兵。你的体内一直有金光闪烁，似乎是某种珍宝。是我的武器，我也得变得更强才行。光有九黎圣刀是无法对抗治过境9重的。难道你还想和先前那些敌人对抗？我没有选择，我必须要保护家乡，还有我的家人和朋友。你把这些草药敷在伤口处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若你再突破1重桎梏境，或许能有些胜算吧。好在没什么大碍，服下9转丹后，很快就能痊愈。没想到你还擅长疗伤。我其实懂些医术和丹药，话说还不知道该怎么称呼你。我的名字叫云眸，跟我来吧。出云山脉深处藏着一片神土，孕育了一些珍稀灵果。先前的神浆果就是长在那里。不错，我和贺老本是途经紫神宫，此行目的则是此地另一棵更罕见的神树。上次来还未到时间，而如今它的果实刚好成熟。这就是传说中10年一结果的天桃母树。你已是6重巅峰，服下一颗天桃，便能挣断第7道枷锁。太好了，这正是我需要的。不过这是你们找到的，你们先吃吧。你等一下，这对他而言可是救命稻草，他居然先考虑我和贺老。你很清楚这些果实对我们的族群有多重要，你还要帮这个人类到什么地步？贺老，罗峰的天赋和心性当世罕见，你我皆了然于心。我认为可以与其结盟，或许你的使命也可以借他之手。非我族类，不可轻信。您再考虑一下，他与其他人族不同。罗峰，服下他吧，待你完成突破，我送你回地球。云梦，谢谢你，你的大恩，我日后必定报答。天桃，好浓郁的能量，就这样一鼓作气，突破到桎梏境第7重。让罗峰跑了，不错，但他身负重伤，我们务必立刻进攻地球，逼他现身。他当真会来送死？若是地球的所有人都因他丧命，他还能苟活不成？若是紫神宫赶来，一切就完了。哪怕鱼死网破，我也要罗峰付出血的代价。天桃真不愧是神果，这样我应该就能和桎梏境9重的强者抗衡了。罗峰，你修炼的速度真是太不可思议了，如此磅礴的能量，即使是贺老也需要2、3天才能完全炼化。眼下自是越快越好，我必须立刻返回地球。那你上来吧，告诉我回去的路。多谢。我们去松州。洛神殿、玄光宗以及司马世家联手，竟然攻不下区区一个地球位面。这样下去，无法跟家主交代啊！我们遭到了顽强的抵抗，地球武者拥有奇怪的功法，再加上修为受限，一群废物！加派重兵，1日之内必须拿下！不好了，有滴血！慌什么？难道地球位面还能发起反攻不成？他们有多少人？一个人和1匹马。什么？那是！天啊，东西！这诡异的功法和传闻中的一样，难道是罗峰？司马家和洛神殿果然动手，还好积雪天马的速度够快，看样子他们也才刚开始进攻。
来再说。司马金尊和天宇雪恐怕很快就会率大军赶来，仅靠我一人难以阻挡千军万马，这势必将变成一场灾难。罗峰，我找到传送阵了。好，剩下的交给我。云蒙，能请你帮我去送信吗？眼下只能相信师傅所说，紫神宫会看在我破解奇文的功劳上驰援我。当然，送到哪里？紫神宫，醉龙峰。在那之前，我必须死守住地球。哎呀！看招啊！大儿，一起上！是。他们人太多了，先撤退。我来挡住他们，翻江倒海，背后交给我。一来，快走！杀了他们，拿下地球位面。没有时间了，我们还能等到他回来吗？一定可以，我们一定要撑到他回来。我们先走。这气息是……传送阵又启动了，这么快就来援军了？奇怪，怎么才一个人？雷轰顶！阎罗，真是的，总算是赶上了。地球，我终于回来了。罗峰，怎么会是他？峰哥，是峰哥，老大回来了。不，地球有救了。别慌，现在他的修为也降到了4重，我们一起上，杀了他！修为压制又如何？对付你们这群杂鱼，没有无敌。太好了，大家都平安无事。雷轰顶！快撤退！立刻报告家主，罗峰现身了！还想逃？太迟了！就拿你们来试试新九黎圣刀的威力。快逃啊！怪物啊！我去，峰哥真的忙，不愧是老大。这小子怎么不早点回来？阎罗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我回来了。此战，我定要让整个天域禁地知道，入侵地球是什么下场。老大，峰哥，大家都没事吧？多亏了郑家的驰援，我们才能将敌人挡在铸剑峰上。但不久前，有一只白色的异兽闯了进来，它速度太快，我们没有拦住。异兽是敌人吗？应该是，但他无心恋战，似乎另有目的。阎罗，那异兽恐怕修为很高，不能放任它藏在地球上。是啊，这里交给我们，你快去追。好吧，通道另一边的敌人已经被我解决了，暂时不会有增援。你们务必把剩下的人全部解决，不能让他们回去报信。知道了，那异兽往那个方向去了。老大，千万要当心。交给我吧。应该就在这附近了。那头异兽来昆仑山做什么？而且奇怪的是，这异兽残留的气息有点熟悉。司马鹤云说过，地球上有刀神传承，难道那异兽是三大宗门派来寻找传承的？就是这儿了。终于得到了刀神传承。下方散发出了极强的能量。不好，在那里，狐狸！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来送死了，罗峰。这声音是天雪。刀神传承果然不凡，竟激发了我体内的远古金湖血脉。若非这该死的地球结界，我已震断第8道枷锁。没想到洛神殿殿主的本体居然是只狐狸。更麻烦的是，他得到了刀神传承。知道这个秘密的人类都得死，
不过我可以给你留记全尸。若不是你吸引了其他宗门的注意，我又如何能独吞传承？狐狸精，这是属于地球的传承，你休想带走！这里就是你的葬身之地。请我挚爱之人所在天女峰，又发动3大势力进攻地球，屡欠的债就一身狐狸皮，可不够偿还。妖孽，拿命来！龙伏虎，区区人类！这是灵魂攻击。罗峰，你就永远留在这里吧！一命成兵，他居然也会灵魂攻击！天海！这地下居然还有一处这么大的地底空间，竟然能将我逼到这个地步！一个人类怎么可能有如此可怕的成长速度？哼，只能说你倒霉，偏偏惹上了阎罗王。不管你是什么，今日都得死！该做个了断了，天域血，江岛海。本来不打算用的，因为还未完全炼化，但现在顾不得那么多了，一尽全力杀掉他！一刀千秋！是什么？不可能！死吧！就你这妖畜，还想继承刀神传承，还差得远呢。若非他的修为被压制，恐怕还得费点功夫。那里好像有个通道，这刀好像感应到了什么。这是5阶阵法，画地为牢。他想带我进那个通道。这昆仑山底果然还藏着什么秘密。还好镇庄有画地为牢的破解之法，不然不知道要被困多久。这是……天啊，好浓郁的天地灵气！地球上竟藏有如此仙境，而且踏入此地之后，地球对修为的压制就消失了。这刀想要上去，等等，这台阶有点不对劲。这又是5阶杀阵，这里到底是什么地方？那把刀还一直向前飞，丝毫不受杀阵的影响。难道刀神还留有什么传承在这上面？或许刀在指引我，那就拼一下吧。又来一个杀阵，去！既然都走到这儿了，那就全力以赴吧。这是……应该是以前的闯入者，没有5级10阶左右，就有一个新的杀阵，真是棘手啊！天龙阵，去！才40级台阶，就已经变成7阶杀阵了，不知道我还能撑多久。是神刀，它怎么停在这里了？好可怕的杀阵气息！我还未完全进入杀阵，就已有如此威力，进入后承受的攻击恐怕会超出我现在的极限。这位兵竟然能与阵法抗衡！等等，你要带我去哪里？刚刚是在等我。魔界杀阵，你到底为什么要带我来这里？想不到能走到这里的，居然是个年轻人。虽说有我宝刀相助，但你也相当了不起了。你是刀神？曾经叱咤天域禁地的9重强者，竟然陨落在此。无名
断流水。你看到的不过是我利用阵法留下的幻象。段前辈，晚辈罗峰，您能告诉我这里究竟是什么地方吗？昔日地球位面的人类有过一段辉煌的进化，虽然最后戛然而止，却留下此处传承之地——昆仑不周山。不周山，昔日的进化，传说中的神山竟然当真存在。传闻不周山之上藏着挣断九重枷锁之后的路，名为金丹大道。这怎么可能？地球上可是连至古境都极为罕见，又怎么会？因为地球曾经经历过一场浩劫，据说天域禁地便是地球武者所创，目的是让强大的血脉得以留存。什么？天域禁地不是高于地球的位面，反而是来自于地球。这是我穷尽一生寻找到的真相，只可惜我的极限只能到此。少年，你的实力还不够强大，待挣断9道枷锁再回来吧。等等，地球到底经历过什么浩劫？少年，背负着地球的过去和未来，继续变强吧，一切就看你的造化了。这里竟然藏着这样的惊天秘密！不周山，如果段前辈所言为真，那昔日辉煌的地球进化文明，究竟为何会湮灭？在天域境地，又是否尚存知晓此事的地球血脉？无论如何，我定要找出真相。待我突破9重，我必再登不周山。7重巅峰的异兽内丹，定能助我再做突破。不好！司马家主，探子们还未找到天域雪的踪影。哼，那女人应是想私吞刀神传承，等解决了地球上的麻烦，再去收拾她。少了她，能控制住罗峰吗？如今我们的修为可是被压制在了4重。我们的首要目标可不是罗峰。什么？对方的援军怎么会来得这么快？可恶！老大，峰哥，你们没事吧？其他人呢？有2个很强的老家伙闯了进来，我们被冲散了。他们朝着道天教的营地去了，那里是关押司马鹤云的地方。什么？糟了，难道是司马金尊？东西什么？糟了，难道是司马金尊？东西我去，什么东西？火箭？应该是件高级文兵。文兵？你就是罗峰，如此年轻的桎梏境7重，杀了当真可惜呀！你应该是玄光宗宗主，我们无怨无仇，你最好立刻收手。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。9重小技，他手上的那件文兵绝非凡品，若能夺来，要么立刻滚出地球，要么死！狂妄小儿！这是6级阵法！终于抓到你了，罗峰！就凭这一下困住我，司马金尊居然真的敢来送死！哼，罗峰，你当真以为我没有万全的准备？老大，该死！罗峰，你若敢轻举妄动，可别怪我手下不留情！大耳，前面！糟了，这阵法真正的目的是抓住我的同伴。罗峰，你要担心的人质可不止他们2个。天龙，罗峰，没想到吧？我身上有着文兵印记，大爷爷只要进入这位面，就能找到我。你敢碰他们一下试试？还敢嘴硬？我倒要看能救几个同伴。罗刹，你敢动一下，我就拧断他的脖子。天龙，别管我！手大意了，不应该让他们解决残兵的。天龙，鹤云，你来为老2、老3他们报仇。是，大爷爷。
罗峰，我定要将你千刀万剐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会给你留一口气的，因为我还要你看着这2个女人在我脚下求饶。老大，幸好没让他们先杀了你，否则我就不能亲自动手了。你4到临头了，还敢这么嚣张？五行大盾，是吧？银龙9变，居然能瞬移，难怪没察觉到他的气息。二哥，你敢伤我兄弟？竟然敢偷袭我，去死吧！五行大盾，还有一个，来一个！大爷呀，救我！贺云，五行大盾，魔头幻女，快放开我姐姐！一群杂碎巨人也敢反抗，看来他们是真不管你的死活。要死的只有你们！天罗，罗刹，司马老贼，竟敢伤他！你以为形势逆转了？我还没发力呢！兰兰，真是愚蠢，居然为了一个女人丢了文兵！罗刹，小心！罗峰，今天不是你死，就是我亡。罗刹，退后，去和萧俊会合。当心啊，选吧，你想要谁给你陪葬？老大，狼主！可恶！先前和天宇学战斗以及闯阵的消耗还未完全恢复。老大，峰哥，别管我们！罗峰，阎罗！又在修为受限的情况下，我怎样能保全所有人？放弃吧，没人救得了你们。这气息是老贼，那你看看身后，我的援军到。什么？这次总算赶上了呀！师傅，丁长老，居然是金血天马带他来的。众人听令，罗峰乃紫神宫真传弟子，凡是妄图侵略其位面、图谋不轨者，皆是与紫神宫为敌。是紫神宫！司马家主，你不是说罗峰被紫神宫通缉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们要退路了，只能拼死一搏了！早就没机会了，从你踏入地球的那一刻起。早就没机会了，从你踏入地球的那一刻起。哦，看来并不需要为师出手了呀。大爷爷，别喊了，他那是罪有应得。你们不能动我！丁长老，我可是古老的真传弟子，紫神宫的一员。本长老在此看到的只有敌人，我与你们司马家的恩怨算该了清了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你明明只是一个地的位面的杂碎。全因为你们招惹的是地球的阎罗王。太好了，终于结束了，我们赢了！这破阵法终于解开了。峰哥果然厉害呀！丁长老，罗峰是我为了刀神传承一时贪心，被司马家主蛊惑，还请放玄光宗一条生路。刀神，那消失已久的传奇竟然来过地球。阎罗，你辛苦了。谢谢。若是不周山的传承暴露，紫神宫一定会有所觊觎。是，但关于传承的线索都让天玉雪偷走了，我们目前失去了他的行踪。哦，洛神殿殿主下落不明吗？师傅，我的同伴们并未见到天玉雪从传送通道中出来，他应该还藏在藤城，等待这里的战况。在我有能力守住不周山前，必须死守这个秘密。谨慎起见，我会派白衣军追查他的下落。另外，罗峰，这次是为师对不住你。师傅，
幸好你没出事啊，我的好徒儿，你可是文道的希望啊，不然为师真的没法活了，副公主那边也没法交代呀。师傅，我这不是没事儿吗？师傅，是副公主让你来帮我的？当然，你破解了气文，这可是奇功一件呐。死神宫打算重赏你。你可以随便提条件。太好了，那我可以要藤城吗？白衣军什么的不在话下。藤城？是的，我要那一整座城变成地球的所属地。快走！这些余党就交给紫神宫处理。不过玄光宗倒是一枚不错的棋子。那玄光宗宗主并未对我们下杀手。否则，我们恐怕很难撑到援军到来。所以我放了他一条生路，条件是玄光宗归顺于龙宫，桎梏境8处，还有那文斌可是极强的战力，得设法让他彻底臣服才行。老大这算盘打得好，说起来也是多亏了龙宫的绝学，我们才能拖这么久的时间。是啊，二哥是学的最快的，不过我也不差。我就知道你们没问题的。如今师兄不在，日后鹰爪殿就交给判官监管吧。是，老大。老大，还有我呢。驼头殿给你，剩下的几座大殿，等其他兄弟回归后再分配。好。真不愧是地狱战队，你们当真是地球的守护神？军老。我一收到消息就赶来了，万幸地球得以守住啊！是啊，这一战足以载入地球史册。不，地球的未来目前还是未知数。老大，如今紫神宫都答应派兵帮助我们守卫地球，我们还要担心什么？关于这点，我们需要换个地方谈。什么？地球上竟然藏着这样的秘密？天域禁地竟然是来自于地球武者，这不是不可能。君老，难道您知道些什么？你们应该听闻过，轩辕阁自成立之初就一直在寻找传说中的轩辕圣地。轩辕圣地，它或许就与刀神所说的地球过去的辉煌进化有关。当初您带领地狱战队时，确实同我们提及过，但那真的存在吗？多年来，我们一直在搜寻，近日终于在乔山发现了一处上古遗址。乔山，相传黄地主的所在地。是的，但那里十分凶险，所以我此行前来的另一个目的是想寻求龙宫帮助。没问题，您可以随意调遣龙宫的人。所以我此行前来的另一个目的是想寻求龙宫帮助。没问题，您可以随意调遣龙宫的人。好，但解开轩辕圣地之谜还需要时间。如今地球的处境仍是十分凶险呐。是的，不周山的秘密若是泄露出去，各方势力定会来抢夺。而且我更担心的是，当年覆灭地球文明的危机，若是某种势力所为，或许他还藏在天域禁地的某处，多年来一直掩藏着真相。那他们应是认为地球已无复苏希望，若是不周山的消息传出去，也许对方会卷土重来。所以罗峰，你才想得到藤城，为的是将地球与天域禁地隔离开来。不错，地球的传送通道必须掌握在我们手中。不周山若真是地球崛起的希望，那藤城也会成为我们在天域禁地发展的起点。7位副公主商议后同意了你的请求，并且会再额外赐予你10万军功。太好了，那我可以让地球的武者们进驻藤城了。但是破解气文乃是最高机密，赐予城池也是史上首例，所以这件事必须要保密。
对外，藤城仍是紫神宫的地盘，明白吗？只要城池的管理权归我就行。目前这样就够了，我需要的是养精蓄锐的时间。放心，2天之内，城内所有紫神宫的直辖军队以及各方负责人都会完成交接并离开。明明可以要求更实质的宝物，却偏偏贪图这一城之主的虚名。当真是年少轻狂，他难道还想脱离紫神宫的掌控不成？难得他达成了如此震古烁今的成就，满足一下又有何妨？日后紫神宫想要收回藤城，也不过举手之劳。这小子终究还是太年轻了。最后，你还需要满足紫神宫一个条件，徒儿啊，你终究还是逃不出紫神宫的掌控啊。什么条件？3个月内打造出1万件文兵盾牌。磁悬铁？那是制作文兵盾牌的材料，恰巧藤城境内就有磁悬铁矿，我们开采后，紫神宫会支付等价的晶石。啊，这可是大好事，可以趁机赚一笔啊！只是这里常年人迹罕至，待我们考察后，你们再召集人手。等等，老大，怎么了？我感应到一股长月阵法的气息，和出云山脉的很相似。什么？虽然很微弱，但的确存在。你们在这里等着，我去看看。是，老大。我记得燕师伯曾说过，天然形成的阵法需要长时间的灵气聚集方能完全展开。想破开场域阵法，就需要利用外来的阵法之力。这里便是场域阵法的边缘，就用天龙阵的阵旗来试一试。场域阵法之内，一般都有天地灵物，说不定能找到好东西。这是好强的阵法气息！这到底是什么？难怪我会感应到强大的灵力，居然是神山觉醒的征兆。神山？这么大的动静，想瞒也瞒不住，就装作什么也不知道吧。这类神山是天地孕育的罕见宝地，它们中的极少数会因不明原因陷入沉寂，在没有觉醒之前，就和普通的山峰没有区别。可是，一旦苏醒，它就价值连城。这种特例，我这辈子也就见过一次，那就是紫神宫的第1山——明剑峰。什么？当年的明剑峰也是这般，一夜蜕变，震惊天下。虽不知此山能否媲美明剑峰，但肯定也是相当不凡。你小子当真是走大运了。或许地球的传送通道之所以设在藤城，是与这座山有关。不过单凭你们地球位面之力，是无法突破所有阵法的，亦无法从其他势力手中守住神山。所以紫神宫要介入，但这座山既然在藤城的地界上，就理应是属于我的吧？若是这神山早几天觉醒了，那就不好说了。总之此事待我上报后再做定夺。好吧，希望紫神宫能够信守承诺。老大，守卫的人汇报，陆续有许多势力朝着藤城来了。神山的吸引力果然可怕。若不是明面上有紫神宫镇压，恐怕会引发腥风血雨的混战吧。所以我们还需要紫神宫的帮助，即使他们要索取相应的报酬。紫神宫那边提了要求，师傅刚刚传讯说神山可以给我们，但紫神宫要参与开采。啊？那不就是给了个虚名？到头来神山上的宝物他们想拿就拿。紫神宫就没打算把藤城之主的位置让出来吧？毕竟就实力而言，我们还处于弱势，让步也是不可避免的。但若触碰我们的底线，我定会让他们后悔的。你们全力驱逐附近企图靠近神山的各方势力，不得让任何人靠近。是，父亲，我们已初步勘察完毕。很好，
没想到这座神山的觉醒时间竟然比冥剑峰还长，恐怕此行会远超期待。父亲，可我听说要把这么珍贵的神山重宝分给地球人。开阳公主说，那罗峰立下了奇功，所以我们的主要职责是辅助。我先去与丁父羽商讨具体的安排，你们同白衣军一同警戒四周。是，区区最冲锋的人也配骑在我的头上？除了罗峰外，还有2个桎梏境五重，那种低等位面真是撞大运了。判官，大耳，我来给你们送饭了。钱同学，你来的正好，我快饿死了。多谢钱姑娘。地球那种低等位面，居然出了这么漂亮的女子，真是送上门来的大礼呀！这里的事差不多了，我还是先回地球一趟，尽快多掌握几门龙宫鼓舞。龙宫鼓舞，美人儿，若你想修炼武学，不如让我来教你。你是什么人？在下西门寒星，想请美人儿嫁与我为妻。什么？你别过来！美人儿，先别急着拒绝，我们可以先互相了解一番。这变态的修为远在我之上，但幸好他在附近。第4长老之子西门寒星。没错，此次进山是以你们为主，所以长老级不参与，就由他率领几名弟子代表紫神宫随行。原来如此。据说他前段时间一直闭关，为了准备秘境。师傅，我有急事，马上回来。徒儿，是兰兰的追踪单，他恐怕出事了。美人儿，你怎能同未来的夫君刀剑相向呢？呸！你这色狼，离我远一点！就在附近了。你说敢动我，罗峰不会放过你的。是兰兰。罗峰是加入了紫神宫的那个地球人，那家伙不仅占了神山重宝，你这大美人也跟他有关系。没错，赶紧放开我！挣脱不开。那种人怎么能和我比？从了我保证给你荣华富贵。我和你拼了！这是高级阵法。公子，公子来玩嘛？仙境，难不成是这附近的一处场域阵法？我来救你了。罗峰，你怎么才来？这流氓要怎么处理？桎梏境7重巅峰的紫神宫弟子，那他多半是师父所说的西门寒星。附近有不少紫神宫的人，形势对我们不利。若与他起冲突，恐怕会引来更大的麻烦。除非他不知道我是谁。这幻阵真是不错，过了倒也可惜。五行大盾，这是燕师伯教的独创阵法，不会留下任何痕迹。你就好好享用吧。五行大盾，什么人？你干了什么？来了，我们快溜。只是让他少了点东西而已。西门公子伤及根源，能否恢复全部功能尚且难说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啊！我中了幻阵，被人偷袭，连存放通行令符的芥子阵也……什么？那是我积攒了数年军功才换来的至宝，就这么被人偷走了？对不起，父亲，是我大意了，我一定会抓到那偷袭之人。这样的高阶阵法师出现在藤城，定是为了神山而来，必须找到他，拿回芥子阵。
然后将他千刀万剐。你先回去，那色鬼恐怕不会善罢甘休，我会设法应付。谢谢你。谢什么？咱俩可是同伴呀。得赶紧把这芥子镇上的神识标记消除掉，不然容易被追踪。那西门寒星做梦也想不到有人敢去偷他的芥子镇吧？索性没留什么高级的标记，让我看看都有些什么好东西。嚯！这西门色狼倒是挺富有啊，好奇特的气息，这是令符。赶紧把那东西收起来！我循着令符气息追过来，结果还真是你。师傅，你怎么？你刚刚对西门寒星出手的时候，我都看见了。你小子下手挺狠啊，而且居然能做到完全不被对方察觉是谁下的手。那混蛋胆敢轻薄我的朋友，我当然得给他一点教训了。你们之间的恩怨我管不着，反正你也没吃亏。不过你手上的9号秘境通行令符可务必藏好，我这徒弟当真是了不得。9号秘境通行令符？天域境地中有着诸多的神秘境地，譬如死地，相传只有被选中的有缘人才能绝处逢生，获得机缘。那片吃人的沼泽果然暗藏玄机。又譬如诸多空间秘境，而9号秘境这是紫神宫所有，排名前10的10大秘境之一。9号秘境危险性最低，宝物却最多，多年来一直是紫神宫最为重视的历练之地。但进入其中的通行令符极为罕见，每年现世的不过几枚。哇！听闻西门义不久前将积累了数年的上百万军功用于兑换了令符，若是他感应到气息追过来，你就大难临头了。这令符居然这般珍贵，那我可以用吗？当然，西门一家多行不义，这是他们的报应。但回去后，我可以放出消息，说用毕生储备的军功为你兑换了令符，但在此之前，你手上的令符绝对不能暴露出去。多谢师傅。我倒是期待你这小怪物若是进了9号秘境，究竟会有怎样的机缘？说不定我能在那秘境中一举突破到9重。9号秘境开启还有些时日，眼下最要紧的是神山觉醒。一座未知神山的危险性，有时不低于一处死地，所以你要千万当心。这2件超凡文兵是我在另一秘境中所得，一手一弓，这次就送给你防身吧。师傅，这得是你的全部家底了吧？那可不，本来打算给我的宝贝孙女当嫁妆的。总之，此行凶险，务必量力而行。另外，千万当心西门寒星。是，师傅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老大，我回来了。铁面，你回来了？见到燕师伯了？是的，他说神山觉醒非同小可，关乎地球的未来。他不但要来，而且还要将整座梧桐林都搬过来。真的？太好了！若有燕师伯的梧桐林，藤城就相当于有了一道坚不可摧的城墙。那他能帮忙破解神山的场域阵法吗？他说此次时间上来不及，而且紫神宫定会对他这样的阵法师格外戒备。不过他让我带了一封信给老大，这上面记录着关于神山最重要的秘密——神山之心。师傅，怎么有这么多外来武者？别小看神山的吸引力，被白衣军赶走的武者可是这里的好几倍。那紫神宫是允许这些人争夺神山宝物？怎么可能？西门印的老狐狸放这些人进来，就是为了给他儿子铺路。什么？那紫神宫是允许这些人争夺神山宝物？怎么可能？西门印的老狐狸放这些人进来，
就是为了给他儿子铺路。什么？神山上的场域阵法遍布危机，稍有不慎就会丧命。这些人不过是替死鬼。这是西门义的一贯作风，但这些人也是自愿来的，只要能完成任务，紫神宫自然也不会追究什么。这对父子都不是什么好东西啊！所以你千万要当心，上次西门寒星吃了大亏，西门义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是，师傅。看来他们此次要我同行，也是另有目的啊。丁长老，好久不见，这位就是传闻中的罗峰。初次见面，听闻师兄昨日遇到偷袭，不知伤可痊愈了？多谢师弟关心，我已无大碍。我的伤势绝不能泄露出去，不然脸就丢大了。西门长老怎么没来？附近的场域阵法有波动，父亲带阵法师前去查看了。我们先行进山便是。已经有不少武者进去了，我们也该动身了。那就出发吧。徒弟，我得留在这里主持大局，你要万事小心。若情况不妙，立即撤出来。是，师傅。只要这碍眼的家伙一死，那美人迟早是我的。罗峰，这一趟你注定有来无回。是雪莲果、万生草，好多千金难求的珍贵灵药。这是场域阵法，这附近皆是落雷阵法，走这边更为安全。连外围的低阶阵法都破不了的废物，还妄图染指神山的宝物。这些灵果真不错，能炼制不少的上品丹药。什么？他是如何过去的？不知道。罗峰，难道你是阵法师？不是，我刚刚不知踩到了什么，一下子就被传送过来了。不能让他们知道我能解开阵法。原来是运气好，那你附近可还有落雷阵法？应该没有了吧？我走过来都没事。那就好。该死，怎么还有阵法？幸好我不是从那边进来的。果然他身上也有文兵，想摆脱他们还得另找办法。我总觉得这家伙在耍什么花样，得尽快解决他。罗峰，看来你的运气比较好，那接下来就由你来开路吧。救命啊！周围的阵法几乎都被其他武者探出来了，这是一条用人命堆出来的路啊！罗峰，还不快点！要是重宝被其他人抢走，我们回去可没法交代。好，那你们可要跟上了。看来他也想让我当替死鬼，那我就来陪你这无耻之徒玩玩。什么？那小子疯了！他的身法好快，居然能躲过阵法攻击！该死的，还不快追！我把所有阵法都启动，你就慢慢绕吧。不要过来！堪比6阶的幻术阵法，果然还是棘手。不过好在收获颇丰，还是有不少武者闯到了这里。这莲池气息似乎不太对。居然是传说中的珍宝灵药回声金莲，据说一颗就价值1座城池。什么？一丝气息都没察觉到就被秒杀了？这莲池的阵法至少是7阶，而且能感应到莲池深处有更强的阵法，说不定神山最核心的秘密就藏在那里。不知阵路中可有破解之法？阵路中记载的这个莲花池的破阵之法，纯粹是送死啊！闯进湖泊的人都死了。该死，这里的阵法太可怕了！罗峰，终于逮到你了，你竟敢擅自行动！西门师兄，
不是你让我开路的吗？我忙着躲避阵法攻击，没注意到你们没能跟上。西门师兄，不是你让我开路的吗？我忙着躲避阵法攻击，没注意到你们没能跟上。哼，若不是与麦兄相助，我们还困在那该死的幻境中。他闯了那么多阵法，居然还毫发无伤，真是见鬼了！这莲池内的阵法很棘手啊！居然找来了一个6阶阵法师，正好看看他有没有办法破阵。西门兄，我只能尽力推演出10几条可能走的路线哦，但其中只有1条是真正的生路。这么多路线，只有1条是真的，那怎么选？丹殿镇的阵法师都这么说了，要不还是放弃吧。有劳麦兄了，那么接下来就请在场的各位去帮忙开路吧。什么？若是各位能立点功，我们便不会追究各位擅自闯入紫神宫领地内盗取神山宝物的责任。这畜生彻底暴露本性了，这是什么道理？明明是白衣军放我们进来的，居然要我们去当替死鬼！我才不可能去送死！哇！我已在附近布下阵法，你们走不了了。各位是想死在我们手下，还是想进莲池寻一条生路？啊！糟了，紫神宫和德真殿联手了！4个8丑，我们根本不是对手啊！可恶，只有拼了！这群人当真是狼狈为奸，但眼下只能静观其变了。反正都是死，不如搏一搏。看来还是我的运气最好。很好，排除了3条死路，剩下的还不赶紧上？只有找到生路的人能活着离开。你们一定会遭报应的。恐怕这些牺牲都是白费，因为按照阵路所示，那阵法师的演算是错的。这白莲池阵法根本不行。果然，按照演算，生路最有可能在这3条之中。什么？你明知道其他路可能性小，却还让我们去送死？若是只让宗门的人去探路，确实不太合适。罗峰师弟，我们紫神宫也得表示一下吧。说的是，醉重峰的人还想坐享重宝不成？万一挑中生路，倒是可以赏你一点。你们这群无耻之徒，草菅人命，连同门都不放过。他为什么盯上了我？应该不是紫神宫的命令。听不懂命令吗？要么去开路，要么死。若是不敢，我们来帮你一把。这算什么东西？金子拳，接招！大盾，就让你们来试试这文兵的威力。去，这么小的文兵，一剑就能。这件文兵等真是好东西。难怪能得紫神宫重视，确实有点本事。传闻他持有一件非凡文兵，果然棘手。若能夺来为我所用，麦兄，劳烦你出手，同我一起拿下这小子。事成之后，我必有重谢。好，一个桎梏境7宠，居然需要我们4名8宠出手。也罢，扼杀天才可是我最喜欢干的事。西门兄，他已失去反抗能力，你可予以最后一击。真正殿就这点本事？什么？真是让人失望。不如我来让你们见识一下真正的阵法。之前验识过，还让铁面带了几面7阶阵旗给我，正好派上用场。此子竟是阵法师，这怎么可能？我堂堂3阵殿6阶阵法师，能怕你一个门外汉？哎！师姐，这不可能！多行不义必自毙，这便是你的报应。麦舒婷居然在阵法上输了，醉重峰的人怎么会懂如此高阶的阵法？西门师兄为何这么惊讶？
你不是昨天才见识过吗？还是说你已经忘记了我踢的那一脚？是你，算找到你了！我硬要宰了你！我的援军马上就到，罗峰，这神山注定是你的葬身之地。罗峰，你逃不掉了！好，我先宰了你！